他是年轻一代最妖孽的修炼奇才。3岁通气海，5岁开神谷，13岁踏入玉气境，16岁破玄空境，18岁成为玄天宗最年轻、最犀利、最帅气的亲传弟子。不出意外的话，马上就能走上人生巅峰。可就在这时，意外降临，家里来信告诉他，在遥远的暮云城有个未过门的废柴妻子。他本是小家族的天骄，却在某一天突然修为全失，手里带着一只神秘戒指。家族觉得他配不上我，要我立即上门解除婚约。卧槽！修为尽废，有戒指还要退婚，这熟悉的剧情，原汁原味的配方，让叶璇迅速意识到自己努力了18年，竟是一个反派。亏我这些年没日没夜的修炼，努力的像条狗一样，结果却是一个消活版未婚妻。作为玄天宗近10年崛起最为迅猛的绝世天才，叶璇身上一直都隐藏着一个大秘密，他不是这个世界的人，而是一名穿越者。但是穿越到这样一个神鬼莫测的玄幻世界，他并没有觉醒系统，导致叶璇极度缺乏安全感。所以这18年来，他拼了命往自己身上叠 buff， 成为叶族有史以来最杰出的天才少年。此时此刻，叶璇内心慌得一批。在这个陌生玄幻世界，自知最恐怖的不是那些神秘的恐怖大能，也不是那些充满未知的神奇秘境，而是一个远在18线边境小城的未过门妻子。虽然看小说的时候，这种反派上门退婚惨遭打脸的桥段早就烂大街了，但是看小说跟亲身经历完全是两码事儿。更何况叶璇还是个反派，一想到即将退婚的未婚妻当众喊出30年河东30年河西的场景，叶璇就感到一阵头晕目眩，内心1万头羊驼奔涌而过。叶璇不是没有想过趁主角还没崛起，先下手为强，把他给嘎了。但问题叶璇是一个反派啊，主角光环这种东西有多恐怖，就不用叶璇多说了。想想大地之姿的王腾，后台帮硬的天华，不是叶璇不想干，而是主角这种东西压根就干不死。就算被干死了，天命气运加深的主角也有千万种方法重生，而且重生之后实力更强，金手指威力更猛，简直就跟磕了伟哥一样狂暴输出。到时候别说区一个叶族，就是玄天宗背后的玄天神道亲自下场，都有可能一同覆灭。既然干不死，那就只能硬着头朝死干。自从得知小娇妻身具主角模板之后，叶璇就暗中派人前往暮云城里打听情况。小娇妻名叫澹台明月，生得肤白貌美，天生丽质。自从小娇妻修为全失之后，整个澹台家对待她的态度一落千丈，要不是因为她跟叶族还有联姻，早就被人扫地出门了。这种情况之下，小娇妻一定极度缺乏关爱，内心渴望得到别人的肯定跟鼓励。找到突破口的叶璇，果断违背了家族的意志，他不仅没有上门退婚，还写了一封长长的感人肺腑的书信，让人连夜送往暮云城，鼓励小娇妻不要气馁。不仅如此，叶璇准备了一枚储物戒指，里面堆满了各种奇珍异草、名贵丹药，并且在信中反复强调了一点，自己绝不会退婚，让小娇妻安心修炼。另外附赠了好几门叶族和玄天宗的高深功法跟绝学，希望我做的这一切，小娇妻能够感受到，金手指觉醒以后不要把我当野怪刷掉。此时此刻，叶璇的内心求生欲爆棚，他也不知道自己这样做究竟能不能扭转自己的反派命运。如果不能扭转，那我是不是可以考虑一下，从此顿时隐于深山？总而言之，绝对不要跟主角有任何牵扯，更不能让自己暴露在主角的视线之内。正当叶璇苦苦思索自己接下来该如何苟一波的时候，脑海深处忽而传来一阵奇怪的震荡，获得来自澹台明月的好感。大道气运加1，大道气运加1，大道气运加1，大道气运加1。叶璇一惊，刚才那玩意儿什么鬼？时间回溯到半炷香前，江国暮云城，澹台明月面色泛白，跪坐在家族当中，好像等待宣判死刑的囚徒一样。在他旁边依次是澹台家主、诸位族老以及澹台家年轻一辈的子弟们。10年了，这个浪费家族米饭的废柴终于可以滚蛋了。若非与叶族的一纸婚约，这个废物早该被家族扫地出门了，又岂会浪费家族整整10年的修炼资源？听着周围此起彼伏的讥讽与嘲笑，澹台明月眼中竟是一片悲凉。10年前，他是澹台家最耀眼的天才，是整个家族年轻一辈中最先达到9星武者的存在。那个时候的他，又有何人敢在他面前犬吠？族老们更是把他奉作掌上明珠一般，与叶族签下婚约。可就在这份婚约签下后不久，澹台明月的天赋突然就好像消失了一样。失去天赋的他，不仅武道无法更进一步，就连原本的修为也开始不断衰退，直到最后成为一个不折不扣的废物。哥，大家千万别这样说，月儿妹妹也不全是废物，至少当初她刚开始修炼的时候，也是曾在众人面前惊才绝艳过。说话的是澹台明月的堂姐澹台新兰。曾经的澹台明月犹如9天之上的皎月，澹台新兰在她面前暗淡无光，就连与叶族的婚约这等天大的好事，也落在了澹台明月的身上。如果当初被家族选择联姻的人是我澹台新兰，或许叶族今天就不会派人前来退婚。都是因为你，我才错失了如此完美的天定姻缘。澹台新兰好似被人夺走了人生中莫大的机缘一般，一双眼睛透着森森的恨意。在场的澹台族人们虽没有说话，但他们的眼神也是恨透了澹台明月。澹台家的祖上因与叶族先祖有旧，故而双方定下婚约。到了澹台明月这一代，与之签订婚约之人竟是叶
玄那样的人中龙凤。若是能与玄天宗的少宗主结成姻亲，日后他们谭台家别说是在小小一个暮云城，就是放眼整个江国，也是横着走的存在。偏偏因为谭台明月的原因，让他们与这样的天赐机缘失之交臂。谭台明月，你就是整个谭台家的罪人，都是因为这个废物拖累了我们整个家族。但台家本该有更好的前程，谭台明月，你万死难辞其咎。面对周围一片沸腾的族人，谭台明月眼底写满失望。若是换了几天前，他或许会因为叶族的退婚深感绝望，但是现在似乎感受到了谭台明月内心的变化。他手指上平平无奇的神秘戒指闪过一缕浅浅的微光，你无需气馁，待我用神血之力为你洗涤身躯，崛起只是时间问题。戒指里的神秘女子传音说道：玄天宗虽是南荒域中的顶流宗门，背后更有玄天神道那样的超级背景，但是但台明月戒指里的神秘女子来历同样不俗。她本是上界绝世强者，却因意外陨落，神魂寄居于谭台明月的戒指当中。谭台明月之前修为一降再降，也是因为戒指里的神秘女子在借助谭台明月的气海丹田暗中疗伤。谭台明月刚开始知道事情真相的时候，着实气得不轻。他废物10年，在暮云城受尽奚落嘲讽，居然竟是因为这个原因。神秘女子也对此心怀愧疚，为了弥补谭台明月，神秘女子不仅收他为徒，而且还以神血替他洗礼身躯。距离神血第一次完全洗涤你的身躯还差3天，只要熬过这3天，你的天赋在这一界中将会超凡脱俗。超凡脱俗比叶璇还厉害吗？虽然谭台明月与叶璇素未谋面，但叶璇2个字却一直都是令江国所有天才望其项背的存在。某种程度来说，他已经不仅仅是一个简单的名字，而是一座令人无法逾越的高山。哼，一个叶璇算得了什么？你若能融合神血全部力量，就是这一界中的所有天才加在一起，也比不上你一根手指头。虽然叶璇的天赋在南荒域的确凤毛麟角，但是对于神秘女子来说，却不过是一个偏僻之地的天才罢了，哪能与他亲自调教的弟子相提并论？谭台明月听了一愣一愣的，对他来说，叶璇就已经是遥不可及的绝顶天才。可是，在他这个神秘师尊口中，似乎区区一个叶璇根本算不了什么。对于谭台明月的反应，神秘女子十分满意。她虽然只跟自己这个小徒弟相处短短几天，但她对谭台明月这个弟子却是十分喜爱。这次叶族当众上门退婚，她心中也是十分气愤。区区一个下界家族也敢退我徒儿的婚，若非他的神魂刚刚恢复，只怕早就冲出戒指，一剑灭了那狗屁的玄天宗。师尊，您的心意，徒儿明白。谭台明月完全能够感受到师尊心头那股正在燃烧的熊熊烈火。不过叶族那一纸婚约，毕竟庇佑了他10年，相比即将前来退婚的叶族，他还是更痛恨眼前这些见利忘义的同姓族人多一些。哎，师尊的脾气最是高傲，大不了等我修炼有成之后，亲自去一趟叶族，只需当众击败叶璇，象征性的替师尊找回些许面子即可。就在这时，一道强大的光影当空落下，光影中缓缓走出一个中年男子，男子名叫叶舒，乃是叶璇身边的贴身侍从。少主人的信给但台明月的。叶舒目光淡漠，叶族乃是江国与皇室并驾齐驱的大族，叶璇又是玄天宗少宗主候选人，若非叶璇亲自下令，以叶舒玄空境的修为实力，是不屑来暮云城这种小地方。好强大！这是谭台明月面对叶舒的第一反应。叶舒身上磅礴的气感威压，哪怕没有特意施展出来，依旧让在场之人如同蚂蚁面对巨象一般令人窒息。如此强大的修为，足以横扫整个暮云城，即便放眼江国，也是一方强者。这样的高手，却只是叶族送信的信使。叶族展现的实力越是强大，在场谭台族人对但台明月的恨意就越强烈。叶家尊使亲自传信了，月儿妹妹还不快点打开看看，万一不是退婚，而是安慰你好好修炼呢？感受到周围族人愤怒的情绪，谭台新兰借机上前煽风点火。区区一个废物，攀上叶璇这门婚事是他撞了大运。谭台明月啊，谭台明月，有些东西不该是你的，注定了一辈子不会属于你。倒是叶舒听了谭台新兰的话，脸色微微有些变化。数日前，叶璇突然派叶舒前往暮云城打探谭台明月的情况。叶舒原以为是自家少主人想要断绝跟谭台明月这个废柴少女之间的关系，谁成想竟是罢了。既是少主人的意思，我也不好多说什么。捕捉到叶舒的脸色变化，谭台新兰内心狂喜，看来我刚才这句话果然狠狠地戳在了叶族的痛点之上。叶璇乃是玄天宗的亲传弟子，又是少宗主候选人，岂会真娶这么一个废物回去？别说娶了，光是传出去都丢不起这个人。谭台明月缓缓抬头看了一眼前来送信的叶舒，原本眼中还有几分犹豫，但一想到他背后的神秘师尊，谭台明月顿时鼓起勇气撕开信封。谁知下一秒，一枚储物戒指竟顺着信封当中滚落出来。这戒指材质特殊，一看就非凡品。望到这里，周围的谭台族人眼都绿了。难道是叶族退婚的补偿？叶族乃是当世大族，叶璇又是玄天宗未来少主，他们给出的补偿分量一定不轻。哼，谭台月区区一个废人，哪有资格享用这么多的天才地宝？依我看，还是把这些东西统统贡献给家族好了。家族供养他这么多年，他谭台明月也该知恩图报才好啊。若非叶舒还站在原地，周围眼冒绿光的谭台族人怕是早就冲上去抢了。别愣着，打开吧。虽然这戒指代表的意思有些屈辱，但若是能够从中找出1-2株大药，说不定能够加速神血洗涤的速度，助你修为更上一层楼。神秘女子在戒指当中催促道：“她虽是上界强者，但现在毕竟只是一缕残魂，哪怕手里有那么几招压箱底的手段，但是不到关键时刻也不能轻易施展。”听到神秘女子的话，谭台明月十分乖巧打开了手里的储物戒指。下一秒，一股赤红色的灵光冲天而起，血蟒汁居然是能够让断脉重续的血蟒汁。血玉骨参是帮助气海脱胎、凝聚玄骨的血玉骨参。铁
铁木灵液，天啊，那可是能够炼制3品丹药的绝佳灵药。机关凤尾花，居然还有机关凤尾花！望着一道道从储物戒指中冲天而起的灵光虚影，澹台明月整个人都呆住，在场的澹台族人更是状若癫狂，就连澹台家的族老们在见到储物戒指里的补偿之后，都忍不住露出了贪婪的神情。不愧是玄天宗的少宗主候选人，一出手就是这般大的手笔，退个婚都能拿出如此丰厚的补偿，他澹台明月真是赚大发了。感受到周围族人眼神中冒出了绿光，澹台明月下意识地捂住了戒指。他刚才只是打开了戒指里的一个角落，就冒出这么多的好东西，如果继续看下去，他真怕就连族老们都忍不住直接冲上来开抢。奇怪，担忧之余，澹台明月的内心又怀有些阵阵强烈的疑惑。退婚而已，就算有所补偿，也不过是为了成全彼此脸面的流程罢了。为何叶璇会派人送来如此厚重的宝物？刚才这些显露出来的奇珍异草，随便挑出一颗放在市面上，都是抢破头的存在。否则，澹台家的这些长老们也不会一个个如此贪婪。而且澹台月刚才悄悄朝着戒指深处瞟了一眼，里面除了各种各样的灵草、灵药之外，还有好几门高深莫测的功法传承，而且品级都不低，远比那些灵草灵药更加珍惜。退个婚还送上如此多的宝物，这叶璇究竟想干什么？怀着疑惑的心情，澹台月迅速打开手中的信件，可是映入眼帘的内容却让他再次呆在原地。怎么了？他是不是在信里故意出言羞辱于你？真是可恶！你放心，待为师再恢复些时日，定要杀上玄天宗，替你讨回一个公道。不是这样的，师尊。澹台明月俏脸微红，我刚才这是怎么了？澹台明月虽然从未见过他那位未婚夫，早年间也曾因为这门家族约定的婚事心存抵触，但是刚才当他打开书信的那一瞬间，澹台明月的内心竟忍不住产生了一丝涟漪，甚至觉得叶璇这个人还挺不错。澹台明月奇怪的反应引起了神秘女子的好奇，她通过刚刚恢复不久的力量感知了一下书信上的内容，结果两个人都愣住了。叶璇不仅没有像他想象中那样嫌弃澹台明月出身微末、出言羞辱、打压澹台明月修为尽废，反而在书信当中对澹台明月鼓励打气，尤其是信里最后那句：纵使你是个凡人，我叶璇也会护你一生无忧。尔虞我诈的修炼界，竟还有如此重守承诺之人。神秘女子今天真是小刀划屁股，开了天眼了。想当初她在上界风生水起之时，多少人踏破门庭，只为同她拉上一丝关系。可是后来她蒙难之后，就连身边最亲近之人都在一旁落井下石。若非遭受信任之人的背叛，她又何至于落得如今这般田地？月儿妹妹是被信里的内容吓到了吗？既然你不敢大声念出来的话，那就由堂姐我来代劳好了。她一把夺过澹台明月手里的信，眼含笑意，大声咏诵：婚约已定，你是我叶璇之妻，自当护你，待我通过生死试炼，定当为你重塑气海丹田，守护你一生一世。澹台新兰念到一半，脸色已经由最开始的讥笑渐渐演变成了僵硬。怎么会？叶族来信难道不是要解除婚约吗？澹台明月都已经是一个废人了，叶璇为何还要护他？难道这就是传说中的真爱？真爱二字听在澹台新兰耳中格外刺耳，可是在场的澹台族人早已没空理会他了。想不到叶璇少爷竟如此重守承诺，明月妹妹真是好福气。刚才都是我们的错，还请明月妹妹您大人大量，不要放在心上。堂姐，您还记得我吗？我是小六子啊，小时候我娘还抱过你呢。明月表妹，我以前就是猪油蒙了心，从今往后我就是您身边最忠诚的打手，谁敢说您半句坏话，我打断他的骨头。望着刚才还骂自己废物，要把自己赶出家族的族人们，转眼变成了他的忠实捧哏。澹台明月平生第一次感受到人的脸皮居然可以厚到这种程度。这些人当他落魄的时候，一个个恨不得上来踩死他，如今得知叶璇没有退婚的心思，还如此照拂他，一个个又好像舔狗一般，纷纷跪在面前摇尾乞怜。生在这样的家族当中，还真是可悲啊。不过这对澹台明月而言，又何尝不是一种幸运？若非因为自己废物了10年，又怎能看清楚这帮狗头嘴脸之人的真面目？这一切还真是多亏了叶璇。哎呀，我怎么又想到他了？想到叶璇，澹台明月脸颊又是一阵红晕。不可能！就在这时，一直站在人群中的澹台新兰突然装若癫狂，他澹台明月已经是个废人，叶璇为什么还会对他如此死心塌地？澹台新兰满脸不信，他今天本就是来看澹台明月笑话，结果现在他自己像个笑话。尤其当他注意到周围族人开始一点点疏远的眼神时，澹台新兰整个人更是好像疯了一样。假的，这一切都是假的，信是假的，储物戒指也是假的，一定是你不服被叶族退婚，故意找人来演了这一出的，对吧？还有储物戒指里的那些东西，也是你用幻术变出来的，对不对？望着面前装若癫狂的澹台新兰，周围的澹台族人目光当中充满怜悯。事实已经摆在眼前，可澹台新兰硬是不肯接受。他不仅不肯相信，就连澹台家大门口前来送信的叶叔，也被澹台新兰当作是跟澹台明月串通的骗子。你根本就不是叶族之人，为何要假传书信来蒙骗我和澹台家的族人？眼前的一幕可把澹台家主还有周围的族老们吓得不轻。澹台新兰质疑澹台明月就算了，竟还敢冲撞叶族来的使者。澹台新兰休得放肆！啪！澹台家主瞬间一个闪现，来到澹台新兰面前，狠狠一巴掌，及时打断了他疯狂的举动。你疯够了没有？叶叔的实力虽然没有展露，但他身上的气势已经
经说明一切。若是惹怒了对方，整个蛋台家都承受不起对方的怒火。我没疯！被扇翻在地的澹台新兰口吐鲜血，面目狰狞恐怖。是他，都是他，他用假的业族书信骗了大家。我只是要当众揭穿他把戏，是他澹台明月骗了我们所有的人。澹台新兰不是不肯相信，而是无法接受。凭什么？凭什么澹台明月都废成这样了，还能遇到叶璇这样对他毫不放弃的绝世良配？他不肯接受，澹台明月都沦落至此了，还能有翻身的余地？除了不肯接受，他更多的还是嫉妒。他嫉妒澹台明月的一切，更嫉妒他跟叶璇的这一纸姻缘。他们明明一次都没见过，一次都没见过，为何叶璇会对他如此死心塌地？如果当初签订婚约的是他澹台新兰，那么那个令叶璇死心塌地的良配，会不会也是他澹台新兰？疯了，这女人疯了！蛋台家主摇了摇头，直接一掌劈在了澹台新兰的气海丹田之上，废除了他的修为，下手之狠辣，动作之果决，根本不给澹台新兰任何反应的时间。家主，你好狠心啊！这一刻，澹台新兰终于体会到了澹台明月之前悲凉的心境，可惜已经晚了。叶璇的一封来信，将蛋台明月从万丈悬崖捧入九霄云端，整个蛋台家正是需要一个让澹台明月宣泄不满的对象。他澹台新兰虽然是蛋台家年轻一代中的翘楚，但对比起叶族，对比起玄天宗，他的那点分量依旧太轻太轻。只可惜蛋台家主的这些手段，在澹台明月看来根本不为所动。10年废物生涯，他早已看穿人心。如今的他只想在神秘女子的帮助下，尽快完成神血素体，追寻那早已断绝多年的武道至极。或许到了那个时候，他才有勇气真正站在叶璇面前。玄天宗升仙台上，获得澹台明月的好感，大到气运+2，获得澹台明月的好感，大到气运+2，获得澹台明月的好感，大到气运+3，感受到身体当中不断增加的大道气运，叶璇猛然惊醒，原来小娇妻竟是我的金手指。虽然叶璇不清楚这个所谓的大道气运究竟是什么，但是从气运出现的那一刻起，叶璇明显能够感觉到一股汹涌澎湃的力量在他体内逐渐酝酿，欲要爆发出来。正当叶璇内心暗自宽慰自己的时候，一个玄天宗的弟子急匆匆跑上登仙台。叶璇师兄，宗主已经出关，正和各位长老正在大殿当中议事，请您过去一趟。这个前来传讯的玄天宗弟子一边行礼一边偷瞟叶璇，内心紧张的要死，简直比演唱会上见到偶像的粉丝还要激动。叶璇师兄，真的是叶璇师兄，想不到我这辈子还有机会跟叶璇师兄如此近距离的亲密说话。可是叶璇根本没有理会他内心的激动，因为他所有的注意力都沉浸在意识海中的那个金色圆球身上。按照指针上标注100点大道气运才能抽取一次奖励。叶璇暗自默默瞟了一眼，从刚才到现在，他体内已经聚集了200多点大道气运，完全可以进行2次抽奖。想到这里，叶璇瞟了一眼身侧前来传话的玄天宗弟子。玄天宗主召唤叶璇前往浩气长生大殿，肯定有什么重要的事情，不然倒是可以试试这个金手指的抽奖环节能够抽取到一些什么样的奖励。叶璇心里想着，脚下轻轻一踏，霎时间万丈祥云升空而起，阵阵虎啸龙吟之声伴随虚影升空而起。不愧是叶璇师兄，就连起飞都如此洒脱，真是令我们一辈子都无法追赶。望着脚踏祥云离开的叶璇，升仙台上的传话弟子满眼尽是仰慕与说不出的赞叹。生死试炼准备的怎么样了？叶璇刚一来到浩气长生大殿门口，就听到玄天宗主话音从里面传来，诸般事宜已经准备妥当。长老玄经回道，我玄天宗100年来只出了3个亲传弟子，叶璇是唯一一个尚在门中之人，也是3个亲传弟子中最年轻的。亲传弟子作为玄天宗最具身份的象征，一旦实力达到某个程度之后，往往都会以自己的方式寻求突破，宗门也不会刻意去约束。前面2位亲传弟子都是在寻求突破契机中离开门派，独自历练，10年来杳无音讯。唯有叶璇一直都在门派当中潜心修炼，他不愿离开宗门，除了修为没有遇到瓶颈之外，还有一个重要原因，这里是玄幻世界。哪怕叶璇的修为在玄天宗年轻一辈中堪称龙头般的存在，放眼江国也算一方强者，但是山外有山，人外有人，玄幻世界实在太危险了。留在宗门有宗主和诸位长老，以及宗门当中那些隐世不出的老怪物照拂，安全系数直线提升。玄儿的资质的确大有可为，若非这次玄天神道降下神谕，本宗主也不会如此急迫，提前开启生死试炼。玄天宗100年之内只收了3位亲传弟子，他们彼此间的天赋实力皆在伯仲之间。不过硬要比较一下的话，还是叶璇更胜一筹，毕竟年轻就是本钱。再说另外2位亲传弟子离开门派已近10年，至今未归，总不能他们一直不回来，就一直不开启生死试炼吧。可是我听说叶璇好像跟慕云城一个小家族曾有婚约，一旦叶璇成为玄天宗的少宗主，他的婚事就不仅仅再是他个人的私事，更关系到整个玄天宗的颜面。此事本宗主早已知晓，叶族已经让玄儿去慕云城退婚了。听到玄金长老的话，玄天宗主缓缓说道，在玄天宗主看来，叶璇的资质值得更好的，日后进入玄天神道，与神道中的天骄结成眷侣，也不失为一桩美谈，又岂能被区区一个边缘小城的废柴少女绊住脚步？话虽如此，但谁知道这个小家族的废柴少女会不会继续纠缠叶璇？玄玉长老所言极是，叶璇是我玄天宗目前最有机会继任少宗主的人选，而且马上又要接受生死试炼，若是因为这些琐事受到影响，岂不是要成为我玄天宗的莫大损失？此事牵扯玄天神道，我觉得玄金、玄玉2位长老的担心还是很有必要的，必须要跟这个小家族的废柴少女彻底划清界限。在一众长老的提醒下，
下，玄天宗主陷入短暂的沉思。既如此，玄金长老，明天你陪雪儿去一趟暮云城，当众把婚退了吧。如此一来，也可助他安心通过试炼。站在大殿门口的叶璇听到这里，面色猛然一变。他好不容易才稳住了小娇妻，要是被玄天宗这么一闹，不仅刚刚觉醒的金手指要废掉，就连他自己怕也要分分钟变成反面教材。宗主，此事万万不可！望着走进浩气长生大殿的叶璇，玄天宗主包括在场的长老们均是一愣。叶璇，宗主让你前往暮云城退婚，那是为了你好。以你的身份，别说是区区一个小家族的废柴少女，就算是江国皇室的公主，在你面前也是高攀。叶族本就是江国当中与皇室齐名的大族，叶璇作为叶族天赋最强的少年，又是玄天宗未来的少宗主，别说是区区江国，就是整个南荒域所有凡人国度加在一起，玄天宗想要碾压他们都不过屈指之剑。更何况玄天宗的背后还有玄天神道，叶璇未来无可限量。叶璇，此事你就不用理会了，自有我们这些长辈替你做主。没错，叶璇，你若是觉得心中愧疚，大不了退婚的时候，我们多补偿他一些功法，灵药即可。想来暮云城那种小地方的家族，他们一定会非常乐意的。听着长老们这么说，叶璇真是哭死的心都有了。小说里的萧火火是怎么暴走的？你们忘了？虽然正常人的思维都觉得区区一纸婚约又没有什么束缚力，只要补偿合理，对方就会不在意。可主角的脑洞根本就不是凡人能够理解的，他们非但不会觉得一纸可有可无的婚约换了这些灵药功法很划算，还会觉得你在侮辱他。要是叶璇的小娇妻也是萧火火这种类型，想到这里，叶璇脑海中已经不自觉浮现出被小娇妻虐杀的10种剧情了。暮云城的婚约我是不会退的。此时此刻，求生欲爆满的叶璇已经顾不得在大殿之上顶撞宗主和各位长老了。既然婚约已定，我叶璇就不适合一个始乱终弃的人。宗主和诸位长老的好意，叶璇心领了，但退婚之事恕难从命。大殿之内，玄天宗主和宗门内的一众长老还以为自己听错了，一个个眼睛瞪了好像铜铃一样。暮云城不过是江国境内的一座边陲小城，但台家更是听都没听说过的小家族。叶璇是疯了还是傻了？竟对一个小家族的废柴少女如此死心塌地，就算她有容貌绝世之姿，也不值得叶璇如此痴迷啊！璇儿，修行路上岂能感情用事？玄天宗主更是长袖一挥，眼神中隐隐带着一丝怒气。这么多年，玄天宗倾尽一切培养叶璇，以叶璇的资质，一旦成为玄天宗少宗主，立马就能进入玄天神道进行深造。日后什么样的天骄圣女配不上，岂能在一个小家族的废柴少女身上死磕？本宗主再给你一次机会，你若肯解除婚约，我可在生死试炼传你玄天奥义，祝你顺利通过试炼，成为我玄天宗的少宗主。思玄天宗主此话一出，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无不倒吸一口冷气。玄天奥义乃是玄天宗的至高奥义，若是叶璇能够在进入生死试炼之前先一步掌握玄天奥义的话，那么生死试炼对于他而言将再无任何难度可言。可以说，玄天宗主这是在直接钦定叶璇成为玄天宗的少宗主。事后，玄天宗还会举宗之力推荐他前往玄天神道，这是多少人盼都盼不来的天大机缘。是为了一个废柴少女放弃更进一步的大好前程，还是成为玄天宗的少宗主，从此一飞冲天？大家都在等待着叶璇的答案。抱歉，宗主，我意已决。叶璇的回答十分坚决，在奥义和生命之间，叶璇果断选择了后者。再强大的奥义也需要有命才能修行，更何况他都觉醒金手指了，在金手指的面前，什么样的神通绝学都得统统靠边。叶璇，宗主的决定乃是为了你好，你最好想想清楚。若是没我玄天宗，你叶璇纵有天纵之才，也断无今日的成就。别忘了，我玄天宗并不是只有你一个亲传弟子，究竟如何抉择？叶璇，你必须在这大殿之上，当着所有人的面说清楚。叶璇为了澹台明月，当众顶撞玄天宗主跟诸位长老，惹来了玄天宗高层的集体怒火。然而，就在这个时候，叶璇平静许久的脑海深处再次轻轻一震，澹台明月好感再次增加。大道气运+5+5+5顷刻之间，金色圆球上的大道气运直接从200多点冲到了300出头。卧槽！被震惊到的叶璇差点当场爆出粗口：小娇妻这是怎么了？好感度跟不要钱一样，砰砰砰往上冒。按照这个好感的飙升速度，还学个对的玄天奥义，当然是小娇妻更香啊！叶璇一边强忍着内心的兴奋，一边默默点开了金色圆球上的指针，他已经迫不及待想要抽上一波奖励了。随着叶璇手指点动，金色圆球上的308点大道气运忽而冒出-100点，与此同时，上面的指针开始飞速旋转起来。很快，不断转动的指针就落在了一个金灿灿的宝盒之上，伴随指针指中的宝盒砰一声爆开来，4个斗大的彩色弹幕喷涌而出。谢谢惠顾，我尼玛！叶璇额头青筋猛地跳动了2下，他是真没想到自己都重生到玄幻世界，还能碰见这种让人血压飙升的坑爹玩意儿。叶璇，看你样子，似乎对宗主还有各位长老刚才的提议有所不满。玄天宗主和大殿上的诸位长老本就因为叶璇之前的顶撞心生不快，如今见到叶璇一脸很不爽，诸位长老的脾气一下就上来了，就连玄天宗主的脸色都彻底黑了下去。不过他们气，叶璇更气，自己拼着18年的努力不要，居然开出这么个倒霉玩意儿。此刻他如同被架在火炉上一样，要么活活被火烧死，要么烈火烹油。更进一步，没有丝毫犹豫，叶璇再次点动抽奖指针，随着指针又一次转动起来，很快一个金灿灿的宝盒再次展开。这次更过分，爆开的宝盒中直接冒出个空。我 X 你老母堂舅的三叔公的表妹的婶婶的大姨妈的亲闺女。这一刻，叶璇突然有了一种重新接受玄天奥义传承，放弃金手
手指的冲动。这金手指实在太他妈坑爹了。但是感受到大殿里面的气氛，叶璇觉得玄天宗主还有在场的长老们似乎已经不愿意再给他这样的机会了。哼，叶璇，既然你如此忤逆长辈，就别怪宗门不给你面子，不过是一个亲传弟子罢了，罔顾我玄天宗这么多年的倾心培养，就连玄天宗主都一改之前对叶璇的亲昵态度，不再称呼玄儿，而是对他直呼其名。叶璇，本宗主已经给过你机会，你既然执意如此，那就……玄天宗主这边话刚说到一半，叶璇的体内忽而一股金光冲天而起，这金光璀璨无比，犹如9天之上降下的甘泉雨露一般，却又带着赫赫神威。神骨是叶璇的神骨觉醒了。玄天宗主一双眼睛死死盯住面前的叶璇，周围原本七嘴八舌指责叶璇的宗门长老们也是一个个目瞪口呆。难道传说是真的？传闻叶族乃是上古神灵强者传承下来的血脉，神灵本就是超越凡人的存在，就连他们传下的血脉也会福泽万世，让后辈子孙终生受益。叶族作为神之血脉，早年间诞生了不少精彩绝艳之辈，只是后来这些强者身上的神骨却被一股无名诅咒削弱，自此叶族再也没有出现过上古时期那等超凡入圣的绝世强者，被迫从中荒灵域迁出，逐渐沦为与凡人国度并驾齐驱的存在。叶璇当初就是因为在突破玄古境的时候，骨骼当中开启了一丝神泽纹路，才被玄天宗主一眼相中。可惜叶璇进入玄天宗后，虽然修为进步神速，但神骨上的特性却没有丝毫显现。难道今日便是他神骨彻底觉醒之时？玄天宗主扶住座椅的双手忍不住微微颤抖起来，就连叶璇自己都没有想到，他本已不抱希望的最后一次抽奖，居然直接抽到了一枚能够帮助神骨觉醒的大道果实。所谓大道果实，顾名思义，就是以天地大道意志凝聚而成的一颗果实。神灵为何称之为神？就是因为他们能够掌握天地大道的奥义。大道果实中的天地奥义本就与叶璇体内的神骨相辅相成，有了大道果实的帮助，叶璇体内的神泽纹路开始顺着全身骨骼生根发芽，犹如干渴的枯木得到了灵泉的滋养，阵阵金光不断如蛛网一般漫步叶璇的全身，到最后就连他整个人的骨骼都变成了淡淡的金色，仿佛下一秒就要从肉体当中脱离出来。轰！就在这时，天空突然裂开，碎空境五道宗师，叶璇突破了5道宗师。天呐，这就是神骨的伟力吗？感受到叶璇周围恐怖的能量变化，大殿当中的玄天宗长老们呼吸都快要屏住。他们这些宗门长老，有的苦苦修炼了一辈子，到头来也不过碎空境5道宗师的修为。可是叶璇才刚刚觉醒神骨，居然直接就突破了碎空境，神奇之人！想不到多年之后，我玄天宗竟又出了一位神奇之人。神奇之人是这个世界对觉醒神骨之人的统称，这类人修炼起来毫无瓶颈可言，而且日后随着神骨觉醒的强度，实力也会愈发恐怖。就算将来追逐先祖的脚步，成为一位全新的神灵，也并非是不可能的事情。大殿上渐渐反应过来的玄天宗长老们脸色复杂至极。若叶璇仅仅只是天赋过人，玄天宗倒也并非没有更好的选择。可是现在，一位神奇之人，他的存在已经不是区区一位亲传弟子能够比拟，就算是在玄天神道当中，也是足以引起重视的存在。嗨，既然玄儿你不愿意解除婚约，我们也不好强人所难。说到底，这终究是你自己的私事，我们这些师门长辈也无非是为了你心急了一些。刚才还怒火中烧，一副要将叶璇逐出师门样子的玄天宗主，转眼之间变得面目慈善、和蔼可亲起来。就连周围原本持有反对意见的宗门长老们，也纷纷变得通情达理。你那未婚妻无非是出身低了点，修为废了些，但不管怎么说，彼此喜欢就好。感情的事情本就没有什么道理。叶璇，你能坚守本心，宗主还有我们诸位长老都感觉十分欣慰。玄天宗主更是直接当场拍板，生死试炼的时间就定在半个月后。璇儿，你刚刚突破5道宗师，还需好好巩固修为。待会儿我会让人送些稳固境界的灵药过去，你只管养足精神，为之后的生死试炼做准备。叶璇成为神奇之人，意味着将来进入玄天神道也会备受器重，玄天宗还不至于为了区区一桩婚事把路给走窄了。那就谢过宗主和诸位长老了。叶璇脸上淡淡一笑，虽然这金手指有些坑爹，但好歹关键时刻还是发挥了应有的效率。目送叶璇离开之后，玄天宗主和在场的诸位长老内心深处皆是一阵复杂的情绪。谁能想到玄天宗在这个节骨眼上居然能够诞生一位神奇之人？玄天宗主望着叶璇离开的背影，内心深处一阵若有所思。数日前，玄天神道突然降下神谕，要求散落在4大荒域中的所有支脉，选拔各自门下颇具潜力的亲传弟子，前往玄天神道深造。玄天神道已经很久没有开启通往中荒灵域深造的资格了。虽然玄天宗主不清楚玄天神道为何突然颁下这样的神谕，但这对于玄天宗而言，无疑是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叶璇终究还是太年轻了些，等他通过生死试炼，进入玄天神道，见识了更广阔的天地，自然会明白我们今天的苦心。没错，玄天神道无数妖孽纵横，更有倾国倾城的神女将士，相信叶璇到了那个时候，会明白自己该如何抉择。听到长老们的话，玄天宗主轻轻点头。若叶璇没有觉醒神骨，他如此忤逆宗门长老和宗主，为了维护玄天宗的威严，少不了要对他做出处罚。但是现在情况截然不同了，叶璇觉醒神骨，成为神奇之人。对于天才，这个世界总会无比宽容。如果宽容不够，那一定是你不够天才。希望此番神道开启，我玄天宗能够拔得一个不错的头筹。玄天宗主望着叶璇离开的方向，心中暗暗想着。回到住所，叶璇二话不说，翻出信纸，开始继续写信。虽然这个世界有不少显像传音的秘符，但叶璇觉得还是一笔一画亲手写出来的东西更能代表他的一份真心。关键
键是要让小娇妻感受到他的真挚情感。金手指顺利觉醒，看来小娇妻对我的糖衣炮弹还是很受用的。这个时候一定要抓紧时机，趁热打铁。叶璇刚才在大殿上的一波3连抽，已经消耗了金色圆球里的所有气运值，必须再来一封情感真挚的书信，从小娇妻那里进货。叶璇绞尽脑汁搜寻前世网络上所有男女肉麻拉扯感情的词句，全部汇聚在绵薄的信纸之上。可是信刚写好，就被他一把揉捏，用9天玄火烘烤的渣都不剩。不能这么写，小娇妻现在只是初步对我产生好感，我跟她之间的关系还不是特别明朗，若是突然冒进，反而会让她觉得我这个人十分轻浮，生出厌恶。叶璇虽不是什么情场老手，但类似的段子上辈子也看了不少。当男女关系没有达到一定程度的时候，贸然升温只会适得其反。看来还是得多从关爱的角度出发。打定主意之后，叶璇重新拟定文笔，在信纸之上挥霍笔墨，大致内容跟之前类似，都是一些鼓励澹台明月好好修炼、为他打气的言语。只是这一次书信上面附增了许多叶璇自己对于修炼的心得感悟，一副点燃自己、照亮别人的暖男姿态。修行世界最不缺的就是尔虞我诈，在这种情况之下，真诚反而成为了一剂必杀技。叶璇这边信刚一写好，叶舒也刚好从暮云城回来了，望着叶璇桌上墨迹尚未凝干的书信，叶舒脸上突然涌出一抹奇怪的神情。少主人，您这有些话，叶舒憋在心里已经很久了，只是碍于他和叶璇之间的主仆身份，叶舒一直忍着没有说出口。但是见到叶璇对澹台明月如此痴迷，叶舒觉得自己还是有必要站出来劝阻一番。少主人，澹台明月虽纵然有闭月之姿，但在力量为尊的修行界，容貌只不过是附加值。只要少主人有足够的实力，将来什么样的倾国倾城找不到，又何必非要忤逆族老们的意思？就算您不在意族老们的想法，那么玄天宗呢？玄天宗的宗主和长老们，难道真会让你迎娶一个门不当户不对的？我觉醒神骨了！叶璇话音淡然，短短6个字，听在叶舒耳朵里，犹如当头落下的猛雷一般，炸了叶舒脑袋瓜子嗡嗡的。觉什么骨？我觉醒神骨了！什么神骨？我觉醒神骨了！觉醒什么骨？嗡！下一秒，阵阵金灿灿的神光纹路已经顺着叶璇全身骨骼勾画出来。神骨，少主人居然真的觉醒了神骨！感受到神骨当中蕴含的蓬勃伟力，叶舒终于反应过来，阵阵激动、兴奋的情绪不断顺着叶舒的双眼当中爆发出来。一位觉醒神骨的神启之人代表什么？没有人比身为神灵血脉的叶族之人更加清楚。现在我有资格选定自己的婚姻大事了吗？叶璇平淡的话音听在叶舒耳朵里，却宛如9天降下的神谕一般。有，绝对有！别说他澹台明月只是一个废物，就算他是个残疾，只要少主人喜欢，叶族当中也绝没有人敢多说半个字。残疾？听到这里，叶璇眼神怪怪的，我的口味有这么独特吗？殊不知，在叶舒还有玄天宗的诸位长老眼中，叶璇选择了废物的澹台明月，跟选个残疾一样，没有任何区别。我这就回去将少主人开启神骨的消息告知族中，相信族人们听到这个消息一定会非常高兴。叶舒决定先回去通知叶族，是因为他知道叶璇选择澹台明月这件事会让他们这一脉在族中面临多大的压力。早日将叶璇觉醒神骨的消息传回去，家族那边也能消停不少。叶璇自然也清楚叶舒的心思，正好这趟回到叶族之后，顺道把我这封信送去暮云城，务必亲自交到澹台明月手中。刚才还兴奋了不能自己的叶舒听到这里，表情开始逐渐变得怪异起来。他堂堂一个7星大武师，放眼江国都算得上是一方强者，如今却变成了2个小情人之间互递情书的工具人。关键是他前脚刚从暮云城回来，叶璇这么快又写了一封信，知道的是你俩有婚约，不知道还以为你们2个背地里早有奸，嗨，私定终身了。江国、叶族、叶观海，看看吧，这就是你的好儿子，竟然忤逆族中决议，与澹台明月这样一个废物私定终身，难道你们就不知道这样做的后果吗？叶族宗祠当中，3长老一脉疯狂攻击着叶璇的父亲。3长老此言差矣，璇儿与澹台明月之间本就有婚约在身，何来私定终身之说？他只是不愿意违背先祖的约定，贸然解除婚约罢了。叶璇的父亲极力为他辩驳，但他内心深处同样不明白自己的儿子为何不惜忤逆家族，也要力保澹台明月这样一个不能修炼的废物。玄天宗已经决定为叶璇开启生死试炼，事关玄天神道，所以开启试炼之前，玄天宗特意派人暗示了一下，身为玄天宗的少宗主，身上绝不能沾染任何让人诟病的污点，哪怕是一个修为尽废的未婚妻。我叶族等了这么多年，好不容易出了一个天才，若叶璇能够进入玄天神道深造，那我叶族多年来重返中荒灵域的夙愿，岂不是也能一同实现？叶族的族老们纷纷表态，在叶璇进阶玄天宗少宗主这件事情上，他们绝不容许有任何失误。就连族中一向少言寡语、沉着冷静的大长老都忍不住开口道：观海，此事叶璇确实过了，叶族衰落已久，太需要一个能够为家族纲鼎的强者出现。叶璇能够开启神骨铭文，被玄天宗收为亲传弟子，如今玄天宗更是愿意为他开启生死试炼，有意助他进军玄天神道，这是叶族千载难逢的机会，整个叶族都等待着家族再次诞生一位超凡入圣的至尊强者。这种关键时刻，岂能被心中的一丝怜悯绊住？相比3长老的言辞激烈，大长老明显更为理智一些。叶璇从小刻苦努力，在修炼的事情上一刻也不敢懈怠，绝不至于像3长老一脉说的那样被区区美色所迷。此事关系叶璇一生的前途，我们这些长辈当为他摆脱困顿，重新掌舵人生的方向。在大长老心中，叶璇顶多就是觉得贸然撕毁婚约，对澹台明月有些残忍，心中对他产生了些许愧疚、怜悯，仅此而已。欲成大事者，岂能被这些区区俗物裹挟？可是大长老、璇儿他叶观海还想说些什么，却被大长老当场打断。
好了，关海，你无需多说，叶璇的事情自有我和玄天宗的诸位师长替他操心，你就不必再为他的事情费心了。大长老当场拍板，即便叶关海也是有心无力，可是叶关海的眼神中却隐隐闪烁着一丝担忧。玄儿决定的事情，9头牛都拉不回来，偏偏玄天宗和叶族又是这么一个态度，只盼双方不要因为此事产生摩擦决裂才好。正当叶关海满心担忧之际，叶族上空忽而一阵流光从天而降，少主人的玄天通灵神符虽然能将我速度提升极致，但以我当下的修为使用神符还是太过勉强了一些。流光散尽，一脸疲态的叶叔缓缓走出。这道神符本是叶璇派他连夜赶往暮云城时赐下的，为了不耽误给澹台明月送信，叶璇在叶叔前往叶族之前，又往神符之上加注了几丝神力。以叶璇如今神骨觉醒、武道宗师的实力，叶叔7星大武师的实力，显然有些吃不消了。叶叔，你来得正好，家族派你去传信，让叶璇和澹台明月解除婚约，你却瞒着家族，替叶璇到暮云城做出如此荒唐的事情。叶叔刚一出现，顿时吸引了叶族族老们的集体怒火。一个废女罢了，也能送上如此多的奇珍异宝，你可知家族当中都没有多少子弟能够享用这些灵草灵药，叶璇却私自做主，给了一个废人。叶叔，此事你当如何解释？三长老一脉疯狂输出，那满脸气恼的模样，就好像叶璇真做了什么对不起他们的事情一样。叶叔当然知道他们在气恼什么。叶族虽然迁出中荒领域多年，但在江国当中依旧是与皇室并肩的大族。叶关海一脉原本在叶族毫不起眼，却因为叶璇的崛起富平子贵。更重要的是，在叶璇这些年的崛起之路上，不少叶族年轻一辈成了他成功路上的踏脚石，其中又以三长老一脉最为突出。他的2个儿子、3个孙子都曾因为叶璇错失机缘。往日里，叶璇顶着叶族天才的光环，又是玄天宗少宗主候选人，三长老自然无可奈何。但现如今，叶璇为了一个废物未婚妻，居然跟整个家族对着干。关键是他的行为已经伤害到了整个叶族，乃至玄天宗的诸位师长。三长老一脉自然免不了出来狠狠踩上一脚。叶叔今日前来，正是为了少主人给在座的各位族老长老们传句话。哼，既是传话，为何他自己不亲自前来？莫非是知道了他做下的那些见不得人的事，不好意思站出来承受家族的怒火？三长老满脸冷笑，然而对此叶叔却是平静至极。果真被少主人猜中了。三长老一脉在叶族当中是什么嘴脸？叶璇重生这18年，早就看得清清楚楚。他早就料到，他拒绝退婚的消息一旦传回叶族，三长老一脉肯定不会善罢甘休。所以在叶叔临行之前，叶璇特地赐予了他另外一枚神符。叶叔也不啰嗦，当着叶族所有人的面，当空捏爆神符。下一秒，叶璇的身影顺着神符当中显现出来。我知道家族当中很多人对我坚守婚约心生不满，今日我让叶叔前来传话，只为告诉大家一件事。叶璇话音才落，身上顿时气象万千，神光大作，无数的神纹顺着叶璇身体表面浮现出来。神骨，这是神骨！叶璇觉醒神骨了。作为上古神灵的后裔，没有谁比叶族更加清楚神骨觉醒意味着什么。此时此刻，见到这一幕的叶族之人，皆是一脸目瞪口呆，就连叶璇的父亲叶关海都是如同雷击一般，整个人石化在了原地。宗祠当中空前的宁静，就算掉根针在地上，都能听得一清二楚。大长老更是呼吸急促，双手青筋盘扎，一把抓住了身后还未反应过来的叶关海。关海，我族族长之位空悬许久，不知你可有意成为我叶族之长？大长老此话一出，在场之人纷纷震惊。大长老执掌叶族已近100年，若叶关海成为家主，岂不是意味着叶族从此大权旁落？但是转念一想，大家瞬间又明白过来，叶璇已经觉醒神骨，叶族多年苦待的良机，此刻就在眼前。一位觉醒神骨的神启之人，注定他的一生将要踏上一条与先辈并肩的强者之路。神启之人，我叶族已经多少年没有出现过觉醒神骨的神启之人了。短暂的宁静过后，叶族宗祠当中爆发出阵阵兴奋的欢呼，不少人眼中已经开始热泪滚动。那些原本因为叶璇执意不肯退婚而对叶关海抱有成见的叶族族老们，也纷纷转头向叶关海发起祝贺。恭喜族长，贺喜族长！叶璇小年纪就能觉醒神骨，将来定是我叶族的盖世强者。以叶璇天纵之资，如今又觉醒神骨，他想要什么样的未婚妻不行？就算是玄天宗也不会为了此事问罪叶族。一位神启之人的分量，足以打破一切世俗枷锁，即便是在玄天宗也不例外。族长为我叶族生出如此天骄，叶族族长之位实至名归。眼瞅着刚刚还众志成城问罪叶璇的风向，转眼全都倒向了叶关海。三长老一脉当真是狠狠感受了一把什么叫做世态炎凉，富平子贵。望着对面一脸风光得意、万人拥簇叶关海，三长老更是一脸妒火中烧。凭什么他叶关海就能生出叶璇这样的麒麟儿？再看看身后那几个不成器的家伙，三长老的脸色瞬间变得扭曲起来。假的，这一切都是假的。叶叔，你以为搞个虚幻投影就能骗过所有人吗？你骗得过大长老，骗得过在场的族人，可是你骗不了我。除非叶璇现在就站在我面前，当众让我检查神骨的真伪，否则我绝不相信他叶璇能够觉醒神骨。自从1000年前叶族的强者们体内神骨被那场无名诅咒削弱之后，这么多年来，叶族多少经才绝艳之辈都不曾再次
次开启神谷，他叶璇凭什么能够觉醒？望着一脸癫狂、睚眦欲裂的三长老，在场的夜族之人纷纷与他拉开距离，就连三长老自己这一脉的族人也好像看疯子一样盯着他。你们这是什么眼神？我没疯，我只是说出了事实的真相。眼见众叛亲离，三长老眼球当中的血丝愈发浓郁，他一脸妒恨地盯着叶观海，都是你，都是因为你，叶观海，你不过是个身份卑贱的旁系分支，有什么资格担任叶族的族长？他不服，他不服自己这么多年的努力，却比不上叶观海生了一个好儿子。他更不服气的是，这个好儿子为什么不是他自己生出来的？你该死，叶观海，你该死啊！三长老浑身气机爆发，猛地朝着叶观海冲去。关键时刻，一道巨大的牢笼从天而降，将扑向半空的三长老强行镇压。是大长老和在场的叶族族老们出手了。叶璇觉醒神骨，乃是叶族千年未遇的绝世机缘。大长老亲自指定叶观海作为叶族族长，正是为了借助亲情的纽带，将叶族与叶璇这位神启之人紧紧捆绑在一起。如此举足大计，岂能因为区区一个疯癫了的三长老而横生变故？三长老突发疯病，以下犯上，贸然攻击族长，当削去长老之位，镇压烈狱，受星火焚烧之刑，神魂不散，极刑不止。三长老一脉念其遭受蛊惑，死罪可免，责令1日之内迁离叶族祖地，终其一生困守烈狱。大长老此话一出，顿时迎来了叶族族老们的一致赞同。叶族好不容易出了叶璇这么一个天之骄子，岂能因为区区一个三长老断送了整个叶族的大好前程？至于被罚永困烈狱的三长老一脉，顶多算个天头。他们这些人平日里没少在三长老的授意下与叶观海父子为难，如今叶观海成了叶族族长，这些人留在叶族当中也是碍眼，不如同三长老一同罚了去。眼不见心不烦，面对家族一边倒的风险，那些被罚心有不服的三长老一脉族人，虽然心有不服，却也是有心无力。相比叶璇这位觉醒神骨冉冉升起的未来强者，他们更恨的还是三长老。若不是三长老自己疯批，非要当众攻击叶观海这位新任族长，他们何至于要跟着一起吃落瓜？这老疯批自己身受烈狱之刑就算了，居然还要连累我们一起受罚。困守烈狱虽不用像三长老那般忍受星火煎熬，魂飞魄散，但终其一生也只不过是个受困的囚徒罢了。关键是他们叶族嫡系的身份迁离祖地，就意味着他们这一脉还有他们的后代永生永世都无法再以叶族嫡系自居，从此沦为罪徒，连家族中最普通的外围旁系都不如。这个祸害全族的老疯批，就让他去烈狱受星火酷刑，活活烧死，最好是魂飞魄散，连转世投胎的机会都没有。叶族族长之位空悬100年，终于迎来了他们的新任族长。除了被罚烈狱的三长老一脉，整个叶族一片喜气祥和。但是大家心里都清楚，叶族的喜气并不是因为有了新族长，而是有了叶璇这位觉醒神骨的神奇之人。叶叔，你刚回到叶族，不如就在族中休养些时日，我也好向你询问一些关于雪儿的事情。结束了继任大典的叶观海，一副要留下叶叔彻夜长谈的姿态。他本是叶族一个普通的旁系族人，以他的天资，这辈子能够在族中混到个执事已经是极限了。谁成想，劲壮大运般诞下了叶璇这样的天之骄子，如今更是一路高升，成为了叶族族长。正所谓儿行千里母担忧，做父亲的也是一样。叶璇离家多年，一直在玄天宗潜修，叶叔又是叶族唯一一个常年伴随在叶璇左右之人。叶观海自然想要通过叶叔多了解一些关于自己儿子的事情。面对叶观海的挽留，叶叔面露难色。族长，不是叶叔不愿意留下，实在是少主人有更重要的事情让我赶往暮云城。重要的事情？叶观海面色一愣，难道比他爹担任叶族族长还要重要？可是当叶观海转念一品暮云城3个字，眼神当中却又绽放出了不一样的光彩。莫非是玄儿觉醒神骨之后突然想通了，决定和澹台明月解除婚约？也对，玄儿本就是我叶族的天之骄子，如今又觉醒神骨，玄天宗势必会对他加重筹码。玄天宗少宗主的位置多半已经板上钉钉，将来进军玄天神道，以玄儿神启之人的身份，什么样的天骄神女找不到？年轻人一时意气，做事冲动也是能理解的，只要他懂得悬崖勒马，终究不枉成长一番。说起来，还是我这个父亲没本事，害了他。若非因为当初叶观海人微言轻，叶璇天赋尚未显现，家族抱着完成先祖约定的心思，让叶璇与澹台明月定下婚约，叶璇也不会因为婚约的事情被人诟病。如今看来，叶族当初和澹台家的这份婚约本就身份不大。望着面前满脸自责、独自敌话的叶观海，叶叔几次想要开口，但他最终还是忍住了。族长，少主人要做的事自然有他的理由，我们只需在背后默默支持他就好。这句话原本是叶叔在内心深处默默说服自己的，但他现在觉得叶观海比他更需要这句话，希望族长日后知道实情，能够想开一些。叶叔偷偷望了叶观海一眼，身上的玄天通灵神符再次闪烁，眨眼之间化作一股流光消失在了叶族当中。暮云城澹台家有了叶璇提供各种奇珍大药，澹台明月神血洗涤的速度也开始成倍递增，只差最后一点，神血就能彻底洗涤你的全身。自此之后，你的修炼将会一飞冲天。戒指中的神秘女子冲天而起，以残魂状态护住澹台明月的浑身经脉，以防药力对澹台明月本身产生伤害。望着药力激发下周身灵韵、光彩熠熠的澹台明月，神秘女子眼底闪过一抹淡淡的欣慰。澹台明月的资质比她想象中的更好，是个作为衣钵传人的不错选择。不过，相比资质，澹台明月的性格明显更受神秘女子偏爱。修行路上从不缺少天才，
很多天才为了自身利益更是不择手段。我这徒儿内心纯良，最是和善，光凭这点，我必要护他一世无忧。见惯了修行世界的尔虞我诈、背信弃义，神秘女子反而更喜欢澹台明月身上这些质朴的特质。因就在这时，药力灌体的澹台明月口中忽而发出一声英语，下一秒，耀眼的神光贯穿全身，澹台明月终于冲破桎梏，周天环伺的天地灵气纷纷化作漩涡，朝着澹台明月疯狂汇聚。起初只是澹台明月的房间，跟着是他居住的院子，最后异象甚至蔓延到了整个暮云城的上空。怎么回事？为何整个暮云城的天地灵气都在朝着澹台家上空汇聚？是谁在引动此方天地异象？望着头顶不断变大的灵气漩涡，暮云城的武者们无不惊骇，澹台家族人们更是一脸懵逼。瞧这灵气汇聚方向，似乎是澹台明月的院落传来。匆匆赶来的澹台家主还有族老们一个个面露惊异。澹台明月，他不是废了吗？如何会引来这般恐怖的天地异象？能够引来如此巨大的灵气漩涡，必是惊动一方的绝世天才。很显然，澹台明月并不符合这一特质。难道是他房中还有其他人在修炼？赶到澹台明月房外，澹台家主还有族老们纷纷一脸若有所思，朝着对面紧闭的房门望去。会不会是叶璇？就在这时，一个族老突然开口：“叶璇。”澹台家主内心一动。昨日叶璇在信中为澹台明月强硬撑腰的态度，引得不少澹台族人纷纷猜测，二人私下早已暗结情愫。如今听了身边这位族老的话，再联想到家族上空的天地异象，澹台家主愈发觉得族人们的猜测并非空穴来潮。莫非澹台明月房中引发天地异象之人真是叶璇？心中一旦有了这样的念头，很多事情就开始在众人脑海中自动合理化。不愧是叶族的绝世妖孽，玄天宗少宗主候选人，随随便便就能引来这般天地奇观的灵气异象，果然是天纵之才，潜力无穷。我澹台家能够得此良婿，当真是祖宗显灵，三生有幸。他们马屁拍得震天响，浑然没有注意到，此刻暮云城中几股强大的力量已经纷纷锁定了澹台家。小小一个暮云城，竟还有如此妖孽，实在是难得难得。暮云城某处酒楼门口，一个浑身破破烂烂、扣着鼻孔坐在台阶上的酒糟鼻老头子，醉醺醺的浑浊童子猛地闪亮起来。与此同时，暮云城外，一个身穿灰色长袍、背负长剑的中年，淡淡朝着暮云城上空的灵气漩涡扫了一眼。天降异象，必是出了什么了不得的惊世之才，此乃我玉山剑派的福源。话音刚落，他背后长剑已然化作阵阵剑光，连同灰袍中年一起消失在了原地。澹台明月屋外，澹台家主还有家族中的一众族老们正满脸焦急站在门口。叶族的当世妖孽，玄天宗钦定的少宗主候选人，此刻跟他们就只有一门之隔。如果运气好，能够跟他攀上关系的话。想到这里，澹台家主还有他身后的族老们纷纷兴奋不已。为了避免打扰叶璇，澹台家主更是直接下令，家族当中除族老和家主之外，其余人等不得轻易靠近澹台明月居住的院落半步。时间一分一秒的过去，眼瞅着澹台明月院子上空的天地灵气渐渐开始恢复平静，澹台家主和周围的族老们也纷纷打起精神。终于结束了吗？如果这天地异象一直显现，他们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见到叶璇。吱嘎！就在这时，房门打开，澹台明月从里面走了出来。澹台家主还有在场的族老们纷纷满脸期待，似乎在等待着什么。可是他们等待了很久，依旧没有见到叶璇的踪影。人呢？什么人？澹台明月淡淡道：“叶璇啊，他不是在你的房间吗？刚才的天地异象应该就是他引发的吧？”澹台家主此话一出，澹台明月顿时皱作一团。合着在他们眼中，澹台明月就只是一个能够借着婚约为家族提供便利的吉祥物。在这些人的思维意识里，根本不会想到引发天地异象的人是那个被他们忽略10年、称作废物的澹台明月。就在这时，一道流光突然从天而降，正是前来送信的叶舒。恭喜明月小姐成功突破桎梏，引来如此天地异象，想来定是收获不小。望着面前与昨日判若两人的澹台明月，叶舒内心独自惊骇，少主人眼光果然毒辣。叶舒还记得他第一次来澹台家时，那个时候的澹台明月还是一个修为尽废之人，想不到短短1天不到，澹台明月竟然引来如此恐怖的天地异象。这种程度的异象，怕是比起尚未觉醒神骨的少主人也不成多让。关键是那个时候根本没人看好澹台明月，唯有叶璇始终对他充满信心。如今看来，少主人定是早已看破此女身上玄机，少主人之神威，果然非我辈寻常之人能够揣摩。叶舒内心独自惊骇，完全没有注意到一旁的澹台家主还有澹台家的族老们已经被他刚才的祝贺震惊了，满面呆滞。什么意思？刚才引来天地异象的人不是叶璇，是澹台明月，可他不是已经废了吗？叶舒和澹台明月之间的对话，他们听了一清二楚。可越是如此，澹台家主和他身后的族老们内心越是难以置信，那个被家族圈养了10年的废物少女，如何能够引来暮云城上空如此恐怖的灵气漩涡？刚才那天地异象，真是你引发的？澹台家主到现在都还有些难以接受这个现实，周围的家族族老们就更是了，他们都在等待着澹台明月亲口承认。可是澹台明月根本没有理会他们的意思，他扭头望向一旁的叶舒，尊使去而复返，莫非是为了昨日之事？昨日叶舒离开之后，澹台明月冷静下来，也想了很多。他跟叶璇
玄素未谋面，叶璇如此帮扶，只能说明叶璇此人天生重信守诺，而不是因为他谭台明月这个人。想明白这点之后，谭台明月也不再像刚开始那般冲动。就算叶璇重信守诺，有心帮扶，可我和他之间身份实在悬殊。即便如今我修为尽复，可他依旧是叶族最耀眼的天才，玄天宗的少宗主候选人。无论是叶族还是玄天宗，都不会容许叶璇这样的天之骄子去娶一个实力家世如此低微的淡台明月。储物戒指中的大药已经被师尊的神力炼化，我也完成了神血洗涤。就算叶族要收回戒指，断绝我与叶璇之间的婚事，于我而言也没有任何损失。事到如今，谭台明月已经不再去想找叶璇决一高下，替师尊找回面子之类的事。叶璇的所作所为已经证明他是一个重信守诺、光明磊落之人。若他谭台明月日后还要为了这种事情去挑战叶璇，别说谭台明月过不了自己心里这关，首先从道义上他就已经输了。这是叶璇昨日给我的储物戒指，里面被我炼化的几株大药，待我修炼有成之后自会还他。至于婚约之事，谭台明月话刚说到一半，递出去的戒指又被叶叔推了回来。尊使二字实不敢当，我只是少主人身边一个跑腿。至于戒指，少主人送出去的东西岂有收回之理？似乎看出了谭台明月内心的担忧。叶叔临了又补了一句：叶族和玄天宗已经同意少主人的决定，婚约之事无需担忧。什么？叶族和玄天宗居然同意了？谭台明月才刚刚恢复修为没多久，消息还来不及传出去。这种情况之下，叶族和玄天宗岂会任由叶璇选一个无法修炼的废女为妻？少主人已经觉醒神骨，不日即将进入生死试炼，这是少主人让我转交的修炼心得，希望对你能够有所帮助。望着叶叔手里递来的书信，谭台明月整个人都呆住了。什么？叶璇觉醒神骨？周围听到这个消息的淡台家主还有淡台家的族老们就更是内心深处的震惊早已无法用言语描述。叶璇的天赋原本在年轻一辈当中就已经足够令人窒息了，如今又觉醒神骨，成为神奇之人，日后别说是在南荒域，就算是进入中荒灵域，叶璇的天资也是排得上号的。相比周围满脸惊骇的族老们，谭台明月则是另外一番景象。他刚刚经过师尊神血洗涤，恢复修为，原以为要不了多久就能追赶上叶璇的脚步，没成想叶璇竟直接开启神骨。难怪玄天宗和叶族会如此放纵他，一位神奇之人已经足以打破这世间大多数陈规，哪怕是在叶族和玄天宗也不例外。不过相比叶璇觉醒神骨，叶叔的后半句话明显让淡台明月触动更深一些。他原以为叶璇扛不住叶族和玄天宗的压力，故而派人前来索要戒指，顺便退出婚约。谁成想对方送来的竟是叶璇的修炼心得。他刚刚经历神血洗礼，突破桎梏，正是需要稳定修为的时候。叶璇的这封心得感悟对他而言简直就是雪中送炭。即便谭台明月昨日已经想得足够清楚，此刻依旧忍不住芳心一颤。你这个未婚夫婿倒还不错，就连一向不爱说人好话的神秘女子都在戒指中传来感慨，觉醒神骨也算勉强能够配得上我这徒儿了。不过日后究竟如何，还得看他们自己的造化。谭台明月感觉自己一颗心从未像今天这般滚烫过，这些心得感悟对我的确大有裨益，还望回去之后替我谢过他。要不是谭台明月刚刚突破，对于身体的掌控已经达到极致，怕是已然忍不住当众脸红了。既然信已送到，那叶叔告辞了。叶叔隐约可以感到两道强大的气息正在靠近，不过这两道强大的气息并无恶意，想来应该是刚才的天地异象引来了江国强者的注意。每当天才觉醒，总会有强者前来收徒，在叶叔看来，这本就是谭台明月自身的机缘，他一个叶族之人留在这里反倒显得不美。更何况叶璇交代的事情既已完成，叶叔也没有必要继续留在这里。身上玄天通灵神符闪烁的瞬间，叶叔已经消失在谭台明月的视线之内。叶叔走后，淡台家主还有他身后的族老们一个个尴尬的恨不得立马找条地缝钻进去。明明是谭台月爆发潜力引来了天地异象，他们却误以为是叶璇。正当淡台家主准备开口化解这股尴尬的时候，谭台明月突然开口：淡台家供养我10年，但这10年来，你们通过我和叶族的婚约，也在暮云城中占据了不少矿脉资源。有了叶族姻亲这层关系，淡台家在暮云城中鲜少有人敢招惹他们，哪怕那些实力强过谭台家的家族，在争夺矿山资源的时候，也不得不考虑一下叶族和玄天宗的态度。明丫头，都是一家人，彼此间账算这么清楚作甚？是啊，家族的不就是你的？只要明丫头你愿意，明天我们就让人把家族宝库里1/10半的宝物统统送给你。叶璇已经是神奇之人，淡台明月今日又引来如此天地异象，淡台家主和他身后的族老们为了拉拢谭台明月，也是下了血本了。可是下一秒，谭台明月竟咬破手指，当空划出一道血线。谭台明月从即日起解除与淡台家的一切关系，日后淡台家的一切与我无关，我亦与你们没有半点瓜葛。轰！谭台明月此话一出，淡台家主还有在场的长老们如遭雷击，面色大变。明儿不可呀！没了谭台明月，没了与叶族的婚约，日后淡台家如何在暮云城中行使各种便利？更何况谭台明月今日引来异象，足见其天赋恐怖。若是他肯为家族卖命，日后谭台家未必没有机会成为叶族那般雄踞一方的大族。谭台家主还想上前哭诉，谁知就在这个时候，当空一道强横的剑光落下，
下，一个身披长袍的中年男子从剑光中缓缓走出。我乃玉山剑手杨明，你可愿拜我玉山剑派门下，做我弟子？轰！玉山剑手的话让蛋台家主如蒙雷击，五内焚烧。玉山剑派那可是我江国第一大派，玉山剑手更是我江国10大宗师当中的顶级强者，他居然跑到我们蛋台家亲自收徒，这分量虽比不上叶族的婚约，但在江国这1亩3分地上，已经足够威慑一切宵小之辈。谭台家的族老们急了，面红耳赤。谭台明月表现得越是优秀，他们就越是焦急。如此优秀的天之娇女，岂能让她轻易退出家族？正当蛋台家主苦苦思索该如何挽回谭台明月的时候，当空一条鸡腿骨打在了玉山剑手的剑光之上，霎时间剑光四碎，整个蛋台家都笼罩在一股强大而恐怖的威压之下。玉山，你还是一如既往的心急啊！说话的是一个顶着酒糟鼻的糟蹋老头。见到酒糟鼻老头的瞬间，玉山剑手面色陡然一变。赤空老人，他怎么也到暮云城来了？玉山剑派虽是江国境内最强门派，玉山剑手更是江国10大宗师中名列前茅的绝顶强者，但眼前的赤空老人来历同样不俗。他本是一介散修，意外获得武道传承，从此一发不可收拾。不仅与玉山剑手同为江国10大宗师，甚至在排名上还要比玉山剑手更加靠前一些。想当初你我一同进入武道秘境，传承秘宝选了我，没有选你，你心生嫉妒，对我一路追杀。我为夺你玉山剑派，足足藏了200年。玉山剑手也是没有想到，因为当年的一个失误，造就了玉山剑派如今最大的敌人。这些年，赤空老人处处与玉山剑派为敌，还以散修身份号召了一群同为散修的武者，在江国境内组建了一个名为赤盟庞大势力，与玉山剑派斗得好不激烈。偏偏赤空老人实力强悍，玉山剑手也是奈何他不得。赤空，就连收弟子这种事情，你也要来跟我争吗？玉山剑手手扶长剑，一副随时准备动手的模样。开战吗？赤空老人嘴角一咧，他本就是散修出生，一身机缘全都是在生死搏杀中获得，手中又掌握赤盟，自然无惧玉山剑派。感受到双方身上散发的磅礴气势，蛋台家主还有在场的族老们简直都快吓尿了。二人皆是江国10大宗师中的至强者，若他们真在蛋台家上空打起来，到时候别说是蛋台家，就算是整个暮云城都有可能一同陪葬。就在双方一触即发之际，一把漆黑的戒尺从天而降，将二人身影震退到了100丈之外。怎么回事？刚才发生了什么？赤空老人和玉山剑手皆是江国10大宗师的顶尖强者，居然被一把戒尺震退100丈。眼前的一幕不仅蛋台家主和他身后的族老们感觉不可思议，就连赤空老人和玉山剑手本人也是一样。什么人竟敢同时得罪玉山剑派和赤盟？想过这样做的后果吗？刚才还势同水火的赤空老人、玉山剑手，转眼之间竟退至一起同仇敌忾。玉山剑派、赤盟，或许在江国这片地界上，你们还算得上是一方人物，但是放眼整个南荒域，屁都不是。半空中突然响起的神秘话音，让赤空老人和玉山剑手面目涨了通红。但是不可否认，对方说的的确是事实。江国只是南荒域众多凡人国度之一，相对于南荒域中那些超级势力，玉山剑派和赤盟的那点底蕴，浅薄了不止一星半点。阁下究竟是何人？玉山剑手面色冷冽，但是语气已经没了之前的咄咄逼人。凭你们还不配问我的名号？别说是你们，就算是江国皇室的那个老怪物，见到我也得灰溜溜的滚回去。听到这里，玉山剑手和赤空老人的脸色彻底变了。江国10大宗师，江国皇室的那位老家伙论第一，其他人都得乖乖排在后面。也正是因为有他的存在，江国这些年才能一直屹立不倒。阁下这话说的未免太狂妄了一些吧？赤盟和玉山剑派这么多年一直被江国皇室压着，究其根本，就是因为赤山老人和玉山剑手打不过江国皇室中的那个老家伙。不过对那个老家伙的实力，他们还是打心眼里佩服。可是刚才那神秘声音的主人却好似一脸瞧不上对方的意思。江国皇室里那老家伙名为武宗，实则一身实力已经半只脚踏入了武王境界。一旦对方成为武王，到时候别说是江国，就是在南荒域中也算得上是一方强者。哼，废话真多。神秘声音的主人显然不想跟他们二人废话，一只虚影幻化的巨手缓缓凝聚，仿佛这方天地都在他手中化作囚笼，驾驭天地，御空境，武王强者。玉山剑手满脸惊骇，好！赤空老人更是吓出一身冷汗，二人转身就跑，根本不敢在原地多做停留。望着眼前的一幕，蛋台家主和那些族老们下巴都快惊掉。御空境，武王强者，他们简直不敢相信这样的强者会出现在小小的暮云城中。不等大家想明白这一切是怎么回事，一道文质彬彬的身影已经毫无预兆，凭空出现在谭台明月身边。那2个武道宗师配不上你的资质，我明梵天，你可愿做我学生，入我星斗学院？对方轻飘飘的一句话，当场把蛋台家主还有他身后的族老们给震傻。星斗学院，南荒域中与玄天宗齐名的星斗学院，天呐，竟然是星斗学院亲自到我暮云城来收徒。刚才玉山剑手和赤空老人散发的气势，吸引了暮云城中不少武者来到附近。此刻听到这位喝退玉山剑手跟赤空老人的神秘强者，居然是来自星斗学院，一时间他们脸上纷纷露出了震惊的神情。星斗学院亲自前来收徒，这是蛋台家的造化呀！呸，狗屁造化！没听谭台明月说他要退
退出家族吗？谁能想到慕云城沉寂10年的废女，今日竟会一朝崛起？谭台明月没有理会周围羡慕嫉妒的目光，他眼光直视，一脸淡定的瞧向梵天。您是看上我的资质，还是看上叶璇身后的玄天神道？谭台明月此话一出，蛋台家主还有他身后的族老们顿时吓了面色狂变。眼前这位可是来自星斗学院的武王强者，要是惹怒了对方，别说区一个蛋台家，就是整个江国都有可能一同遭殃。蛋台家主一个劲儿拼命的朝谭台明月使眼色，可是谭台明月根本不为所动。倒是梵天面对谭台明月的质问，眼神当中略显尴尬。他此番前来，的确不仅仅是因为谭台明月引发的天地异象。叶璇开启神谷，就算没有生死试炼，迟早也要进入玄天神道深造。星斗学院虽然在南荒域中是与玄天宗齐名的超级势力，但他们背后并没有玄天神道那样的恐怖靠山。若是能够借助谭台明月与叶璇的这层关系，搭上玄天神道，这对星斗学院未来在南荒域的发展绝对有百利而无一害。刚才的玉山剑手和赤空老人同样也是奔着这份好处来的，只是在梵天看来，他们根本不配染指。既然你看出来了，我也就不藏着掖着，我收你入星斗学院，虽说有几分私心，但确实也是看中了你的天资。蛋台明月能够引来天地异象，一身天赋本就不低，将来成就就算比不过叶璇，也不会相差太远。关键是这笔买卖对于星斗学院来说，本就是一发双贯，稳赚不赔。无论是谭台明月的崛起，还是叶璇身后的玄天神道，对星斗学院都是百利而无一害。你既已退出家族，也就意味着断绝了所有的修炼供应。若你同意入我星斗学院，我可以替学院承诺各种资源秘籍，你想要多少就有多少。而且将来你成功崛起之后，星斗学院绝不限制你的发展。梵天这是在打明牌，不过他这开诚布公的架势对谭台明月却是十分受用。感受到梵天和星斗学院的诚意，谭台明月淡淡一笑。学生见过导师，相比蛋台家这些勾心斗角的阴损小人，蛋台明月还是更醒了。星斗学院这种直来直去，把所有利益问题摊开来，光明正大的行事作风。更何况星斗学院本就是南荒域中一方大势力，有学院的庇护跟海量资源相助，谭台明月崛起的速度只会更加迅猛。当然，最关键的一点还是谭台明月想要尽快追上叶璇的脚步。哼，区一个巅峰9星武王，对现阶段的你也算有那么几分助力，不过要做你的导师还是差了点。听到戒指里面神秘女子抱怨的话音，谭台明月内心无奈一笑。按照神秘女子的脾气，要真让之前的玉山剑手、赤空老人把他收做徒弟，他还不分分钟冲出戒指，一人一剑把他们给斩了。不过神秘女子也就是在戒指里面抱怨一下而已。但台明月如今修为尽复，正是需要一处势力寄居、奋力成长之时。有了星斗学院的庇护，对于谭台明月而言，利大于弊。这也是为何他嘴上骂得厉害，却暗中默许谭台明月答应下来的原因。接下来，在梵天的陪同下，谭台明月收拾了一下需要从蛋台家带走的东西。我虽在家族苦熬10年，可到头来能带走的东西真是不多。谭台明月忽而感觉有些讽刺，明明是自己的家族，他竟没有半分留恋。蛋台家主几次想要上前劝阻，都被梵天强大的气势跟震慑了回去。眼瞅着谭台明月随星斗学院的强者一同离开了暮云城，那些在暮云城中被谭台家压制多年的武者家族，一个个全都沸腾了起来。哈哈哈！谭台毕刚，你蛋台家仗着叶族的婚约，这么些年在暮云城中好处占尽，如今也该是还回来的时候了。多行不义必自毙，你蛋台家当初在暮云城中有多嚣张，今天我就要让你们有多悲伤。嘿嘿嘿，自己家族的天之娇女不好好培养，一心只想仗着外力霸占暮云城的资源，落得今天这般下场，也是你谭台家咎由自取，与人无尤。面对暮云城各大武者家族的围攻，整个谭台家一片胆战心惊。家族本来有了一个能够与叶璇相争齐名的绝世天骄，结果硬生生让他们给断送了。此时此刻，蛋台家主悔的肠子都青了，失去了谭台明月，就等于失去了与叶族的婚约。谭台家的实力放眼暮云城，不过是个中等家族的层次。面对暮云城这么多武者家族的一同围攻，谭台家的覆灭已成定局。蓝荒域玄天宗获得来自谭台明月的好感，大道气运加7，大道气运加7，大道气运加11。感受到来自小娇妻不断飙升的好感度，叶璇感觉自己重生这18年，简直就是在虚度光阴。明明有一碗香喷喷的软饭放在他面前，他竟然不懂珍惜。好在叶璇没有等到失去才后悔莫及，看来这波心得感悟是送到小娇妻的心卡上了。居然一口气给我爆出这么多的大道气运，望着之前3连抽已经彻底消耗的大道气运，如今又重新蓄满，达到了恐怖的400多点。叶璇眼都笑弯了，整整4次气运抽奖机会，但是当他手点向指针的瞬间，却又犹豫了起来。叶璇是真被上次大殿上的2次坑逼抽奖给坑怕了，要是4次抽奖机会抽中的全都是谢谢惠顾或者空盒之类，那他可真就哭都没地方哭去。怕什么？撑死胆大的，饿死胆小的。反正小娇妻现在对他的好感度一直都在提升当中，就算4次抽奖都坑爹了，只要不断刷新小娇妻的好感度，以后有的是继续抽奖的机会。想明白这点之后，叶璇眼神中仅剩的一点犹豫也荡然无存。随着叶璇指尖轻轻拨动，抽奖的指针开始快速飞转起来，他一双眼睛死死盯住抽奖的指针，400点大道气运，每一次抽奖都是一次改变命运的机会。终于伴随着指针落地，一个金灿灿的宝盒砰一下顺着叶璇的视线炸开，这是大道果实。叶璇心头一喜，叶璇昨日在大殿上才刚刚觉醒神骨，没想到这么快又抽到了一颗大道果实，不知道再把这颗吃下去，神骨又会蜕变到怎样的程度呢？叶璇内心深处暗自想着，神骨觉醒并非尽头，
随着后续神谷的蜕变，觉醒神谷之人还能获得更多不可思议的神威。神谷觉醒同样有强有弱，蜕变越是完整，后期实力也会越强。像中荒领域中的很多绝世天骄，据说他们的神骨就已经脱变到了一种令人匪夷所思的程度。更有甚者，开启完整的神骨，实力直追上古真神。我现在的神骨特性不过刚刚觉醒，勉勉强强算是蜕变到了10%左右。不过叶璇并没有急着服用这枚大道果实，而是点动指针继续抽奖。接下来的3次抽奖机会，一次谢谢惠顾，一次空，最后一次的运气还不错，又让叶璇抽到了1枚大道果实。如今我手里已经有了2颗大道果实，应该足够让神骨再继续蜕变2次。叶璇没有丝毫犹豫，直接点动金色圆球，提取了1颗大道果实的力量。果实力量涌入叶璇体内的瞬间，磅礴无际的大道意志开始朝着叶璇的4肢百骸当中疯狂涌去。在这股力量的冲击下，神骨渐渐开始产生反应，但金色的纹路开始在叶璇的神骨之上勾画起来。随着金色纹路的勾画，阵阵磅礴的神威也开始顺着叶璇体内爆发出来。在神威的作用下，叶璇刚刚突破不久的5宗境界也开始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提升。不过眨眼的功夫就从1星5宗提升到了1星巅峰。不过神骨的伟力并未就此停止，叶璇的武者修为一直从1星巅峰一路提升到了3星5宗的状态，居然眨眼之间就横跨了3个小境界。武者、武灵、武师、大武师、武宗，这些能够对武者实力产生质变的境界，被武者称之为大境界，而每一个武者境界中的星级又被称作小境界。虽然这一颗大道果实只是让叶璇横跨了3个小境界，但若是换成平常苦修，没有个小半年肯定是不行的。关键是叶璇这次提升的不仅仅是武者境界，还有他体内的神骨。这一颗大道果实直接把叶璇神骨脱变到了20%的状态，体内神威也更加凝实浓厚。要真打起来，怕是9星5宗也不是我的对手。这便是身为神启之人的傲气，拥有神骨神威加持，同境界中神启之人近乎无敌。而且随着神骨未来的不断脱变，就算越级挑战，对叶璇而言也不是什么难事。轰隆隆！正当叶璇沉浸在神骨和境界的提升当中，难以自拔之际，头顶上空忽而一道响雷落下。怎么回事？好端端的宗门之内怎会出现雷劫？难道是门中某位长老突破了吗？玄天宗的弟子们纷纷被头顶上空传来的雷云吸引。好恐怖的雷劫！仅3息之间，威力居然暴涨了数十倍。望着玄天宗上空不断扩大的恐怖雷云，玄天宗主还有玄天宗的长老们纷纷眉头一皱，瞧着雷云汇聚的方向是听朝海阁。玄天宗主面色微变，听朝海阁是6品洞天，在玄天宗只有亲传弟子才有资格居住，而如今玄天宗宗门之内唯一的一个亲传弟子正是叶璇。难道是叶璇的神骨又蜕变了？玄金长老目光一颤，寻常突破是不会引来雷劫的，只有在一些特殊情况之下，武者的修炼才会触怒这方天地，降下劫难。不会这么快吧？玄玉长老满脸惊疑。正常情况下，神骨刚刚觉醒，短时间内是不会再次发生蜕变的。叶璇的神骨觉醒不过短1天的时间，这种情况之下，如何会再次脱变？除非玄天宗主好似想到什么一样，整个人的脸色赫然变得凝重起来。神启之人刚刚觉醒神骨，的确不会轻易蜕变，但是有一种情况例外，那就是真神转世。天荒6域，每隔万年便会有真神降于世间。这些真神转世之人，不仅能够轻松觉醒神骨，而且神骨蜕变的速度也远非一般神启之人能够比拟。传闻玄天神道中的西瑶神女便是一位真神转世人，年纪轻轻就已经开启了完整的神骨，成为了一名圣境强者。玄天宗主心头莫名的有些感慨，圣境强者即便是在中荒领域当中，也是足以开宗立派的存在。而这位西瑶神女仅仅才19岁，就连玄天神道道主都对这位西瑶神女的天资赞叹不已。西瑶神女虽是玄天神道当中最有资格冲击真神境界的天骄，但是她3岁就觉醒神骨，而且历代真神转世之人也都是幼年时期便已开启神骨。叶璇他玄金长老一脸欲言又止，叶璇的神骨直到昨日大殿之上才刚刚觉醒，这明显不符合真神转世的条件。可如果不是真神转世，叶璇又是如何做到短1日便让神骨再次蜕变？正当玄天宗主和身后的一众玄天宗长老们百思不得其解之际，一只金灿灿的巨手已经朝着听朝海阁之中冲天而起，朝着上空的雷云一把撕去。望着上空被一把撕碎的雷云，以及化作无数雷蛇逃窜的雷劫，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无不倒吸一口凉气。玄天宗主更是眼角轻轻一跳，驾驭天地武王之威。很显然，叶璇并不是武王，也没有达到驾驭天地御空境的实力，这是他体内神骨凝聚的神威。神骨本就是真神流于后辈子孙体内的一道恩泽。叶璇是神启之人，即便他还没有达到武王的御空之境，但是凭借体内神骨的威势，依旧可以短暂的让这方天地臣服，这才有了刚才金色巨手冲天而起撕碎雷云的一幕。看来叶族当年那位真神实力极其恐怖啊！玄天宗主感慨道：“神启之人体内神骨的威力，完全取决于留下恩泽的真神实力。叶璇能够以5宗境界压服天地，一把撕碎雷云，足可见得叶族真神血脉的恐怖。”就在这时，玄天宗后山禁地当中，阵阵火云冲天而起，火云之中赫赫威压，伴随着阵阵狂笑而来。哈哈哈哈！6000年，整整6000年，终于让我等到了一位神启之人。这方向是历代祖师的埋骨之地。在玄天宗主等人不可思议的目光中，上空火云渐渐凝成了实体，那是一个周身火焰环绕、须发赤红的老者，是火云祖师。人群中的玄玉长老一眼认出了半空中的虚化人影，火云祖师就是6000年前那位将火之大
道，凝聚至真神境界的绝世强者。玄天宗在南荒域中的赫赫威名，跟历代祖师的强大密不可分。刚才玄玉长老口中提到的这位火云祖师，便是其中之一。可惜，火云祖师虽然将火之大道凝聚到了真神境界，可他本人却一直停留在圣境巅峰，不成真神，终究是一撮黄土。最终，火云祖师于6000年前生命耗尽，作化于后山禁地当中。火云祖师都死了6000年了，今日为何突然出现？听到周围长老们疑惑的话音，玄天宗主轻轻摇头，这并非火云祖师真身，而是他留于世间的一丝残念。一丝残念尚且如此强大，真是难以想象火云祖师全盛时期又该是何等恐怖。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纷纷感慨，火云祖师都死了6000年，今日残念现世，而且还是在叶玄神骨蜕变的节骨眼上，事情显然不简单。玄天宗主不断在火云祖师和听朝海阁之间扫来扫去，一脸若有所思的模样。就在这时，半空中火云祖师突然动了起来，只见他一步踏出，仿佛天地间的火焰都要向他臣服一般，每一次身形移动，身后都会形成一朵巨大的火焰。这火莲乃是天地之间火之大道的实体状态。火云祖师就这样一步步来到听朝海阁上空，一双眼睛目光如炬，死死盯住下方的叶璇。神骨开启超过20%，小年纪也是难得。我乃火云祖师，你可愿修行我的天火大道，传承？火云祖师残魂突然降世，竟是为了传承。望到这里，不少玄天宗的弟子已经激动得瑟瑟发抖，对叶璇羡慕的眼神更是达到了顶峰。6000年前的绝代强者愿意留下传承，这对于叶璇而言是多大的机缘？就连玄天宗主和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此刻一个个的目光都变了滚烫起来。叶璇也是没有想到，自己服用了一颗大道果实，不仅引来了雷劫，更是把6000年前的强者残念都给惊醒。天火大道听起来很牛逼的样子。叶璇正准备顺势接下传承，体内大道气运凝聚的金色圆球忽而传来一股滚烫的感觉。怎么回事？大道气运似乎不愿意接受火云祖师的传承。感受到体内大道气运的变化，叶璇眼神微微一动。弟子天资尚浅，光是开启神骨已经耗费太多精力，实在没有余力再去继承天火大道，还请祖师在宗门当中另择贤能继承天火大道。虽然火云祖师的天火大道听起来很牛逼，但是再牛逼能比叶璇的金手指还牛。有金手指在手，就算拿个真神传承来跟他换，叶璇也不换。更何况火云祖师仅仅只是把天火大道修炼到了真神境界，他本人并不是真神。如果他真这样牛逼的话，也不至于自己都作化了6000年，还要靠一缕残存的意识来传承大道。什么？叶璇师兄居然拒绝了火云祖师的传承，那可是实力直逼真神的天火大道啊！叶璇师兄不会是修炼把脑子修傻了吧？连这么厉害的传承都不要？相比那些震惊中的玄天宗弟子，玄天宗主和他身后的一众宗门长老们也是一样，一个个目瞪口呆。叶璇拒绝了火云祖师，在他们看来，能够继承火云祖师的天火大道，不仅对于叶璇而言是无上的机缘，就算是对整个玄天宗也是大大的福缘。叶璇怎么能够拒绝呢？听到叶璇拒绝的话音，半空中的火云祖师同样神情一愣，参悟了我的天火大道，实力直追真神，你可想好了？当真不想继承？我不想。叶璇回答的十分干脆。如果说叶璇之前拒绝是因为体内大道气运凝聚金色圆球有所排斥，那么现在他已经基本可以确定，这个火云祖师肯定有鬼。一个6000年前就已经作化的老不死，突然跳出来要送传承，叶璇都已经拒绝了，对方还是不依不饶。要么是这个老家伙真的很想有人传承他的天火大道，要么就是这天火大道里面有坑。但不管是哪一个，叶璇都不能接受。谁叫小娇妻的软饭这么香呢？仅仅一颗大道果实，就将叶璇体内的神骨蜕变到了20%的程度，能够短暂驾驭天地，施展武王之威。天火大道能吗？且不说传承之后需要花费多长的时间去参悟苦修，就算叶璇参悟了完整的天火大道，最终也不过是圣境巅峰而已。等到生命耗尽，依旧是一坨黄土。但是叶璇的金手指就不同了，不仅能够依靠大道果实帮助神骨蜕变，将来还能助他进阶真神，享受无尽的生命。关键是金手指没有上限，无论从什么角度来看，都比一个修为受限于天花板，里面多半有坑的半吊子传承好了。叶璇的再次拒绝，让火云祖师面皮微微颤动了2下。他等了6000年，好不容易才等到一个能够传承他天火大道，体内神骨开启20%的神奇之人。关键是6000年的等待，已经几乎耗尽了我残念中的最后一丝力量。若是不能借助传承，一举夺下这小子的肉身，那我苦等6000年，就真要彻底消散于世间了。6000年前，火云祖师因为自身修炼产生壁垒，终其一生也没能冲破真神桎梏，最后只能郁郁而终，作化于后山禁地当中。但是火云祖师心有不甘，于是在作化之前留下了一丝残念。由于火云祖师的实力已经直追真神，想要承载他这一丝残念，就必须要身负神骨的神启之人才行。昨日叶璇在大殿之上觉醒神骨，火云祖师便已感受到他的气息。可是那时候的叶璇神骨开启不足10%，若强行夺舍，恐怕叶璇体内神骨崩离。火云祖师这才作罢。只是他没有想到，仅仅1日光景，叶璇体内的神骨居然再次脱变，而且这一次直接脱变到了20%。火云祖师再也坐不住，这才从后山禁地冲了出来。原本想要好言相骗，让叶璇顺势传承，再借助传承夺舍，可是现在看来，强行夺舍或许会有伤神骨，但你体内神骨已经开启20%，纵使
使有所损伤，日后慢慢修炼也能重回巅峰状态。只见火云祖师摇身一变，化作一枚天火灵印。叶璇只感觉灵魂深处好像被什么东西刺了一下，紧跟着火云祖师的话音就在叶璇脑海中响起。本想好言相劝，但换来的却是疏远。不装了，摊牌了。本祖师今日前来，就是为了夺你肉身，借你神骨，重修大道。刚才火云祖师要向叶璇传承天火大道的一幕，不少玄天宗的弟子，包括玄天宗主、长老们都亲眼见到。就算火云祖师强行夺舍，事后也可对外宣称自己只是继承了天火大道，然后再以叶璇的身份在玄天宗内重新修炼。神启之人，这份天资相信用不了多久就会受到玄天神道的召唤。火云祖师年轻之时也曾进入过玄天神道深造，只是那个地方天骄妖孽实在太多，即便是6000年前名声大噪的火云祖师，在这些天骄妖孽面前也只不过是有些天赋的武者罢了。这次有了神骨，我定要在玄天神道之中闯出一番名声。正当火云祖师暗自得意的时候，一阵金灿灿的光晕突然将他笼罩其中，紧跟着火云祖师就发现自己被困在了一个诡异的圆球当中。怎么回事？这是什么地方？感受到自身残念正在被迅速炼化，火云祖师首次露出了恐惧的神情。不等他再次做出反应，叶璇的声音已经在他耳畔响起：“原来是要夺舍呀！”叶璇话音冷冽，心中却是一阵狂喜。想不到大道气运还有这样的妙用，遇到危险能够提前示警，而且大道气运凝聚的这个金色圆球，似乎也是一件十分厉害的宝贝。不仅能够示警、抽奖，关键时刻还能将那些冲到叶璇身体里面乱七八糟的东西强行镇压炼化。还有比这更爽的事情吗？不是的，我并非想要夺舍。叶璇，你听我说，说你妈！火云祖师还想狡辩，可惜叶璇已经没有听他狡辩的耐心了。只见叶璇体内的金色圆球飞快转动，下一秒被大道气运困住的火云祖师已经金色圆球彻底炼化。就在这时，金色圆球上方突然冒出一个+200的字样，炼化脏东西居然也能转化成大道气运。这下叶璇彻底惊呆了，金手指牛逼啊！叶璇师兄，宗主和各位长老让我来通知您，听潮海阁以后就不用住，直接搬入8玄少阳洞天修炼即可。因为火云祖师的事情，玄天宗内部掀起了不小的风浪。叶璇对外也没有提及夺舍的事情，只说火云祖师爱才心切，不顾叶璇的婉拒，强行传承大道，可不是心切吗？连他自己都贡献成了经验值，整整200点大道气运呢。要是每天都能被夺舍一次，那该有多好！叶璇简单收拾了一下，便随那位前来领路的传话弟子搬离了听潮海阁，前往8玄少阳洞天。玄天宗洞天福地一共分为9品，普通弟子只有资格进入1品洞天当中修行，天赋好一些的内门弟子依照各自天赋程度，分别可进2品、3品、4品修炼，5品到6品洞天是专门对亲传弟子开放的，7品洞天已经达到长老级别。8玄少阳洞天作为8品洞天，只有历代玄天宗少宗主才有资格入主修炼，比起宗主使用的9玄子府洞天，仅只低了1品。生死试炼尚未开始，宗主就已经让叶璇师兄进入8玄少阳洞天修炼，看来叶璇师兄玄天宗少宗主的位置稳了。一路上，那个前来传话的玄天宗弟子都对叶璇报以崇敬、羡慕的目光。叶璇能够入住8玄少阳洞天，这等于玄天宗主已经默认了他少宗主的身份。叶璇成为亲传弟子才多久，这么快就成玄天宗的少宗主了？这是多少人梦寐以求的人生模板呢？在前往8玄少阳洞天的半道上，叶璇还特意绕路去了一趟玄天宗后山，历代祖师的埋骨之地。结果他在那里转了半天，也没再遇到像火云祖师那样强行夺舍的经验宝宝。看来像火云祖师这样一心想着夺舍弟子的坑逼祖师爷还是少数。叶璇眼中隐隐闪过一抹失望的目光，不过这一幕看在身后引路的玄天宗弟子眼中，却是不由一阵肃然起敬。叶璇师兄刚刚接受天火大道传承，就这么迫不及待前往历代祖师埋骨之地祭奠其尊师重道的风骨，果然是我辈年轻弟子的楷模。来到8玄少阳洞天的叶璇，很快就感受到了这里磅礴的天地灵气。洞天品级大都跟灵脉有关，品级越高，距离灵脉越近，天地灵气凝聚更快，就连天地大道感悟也会更加完整。叶璇体内神骨刚刚蜕变，正是需要感悟大道、巩固境界的时候。玄天宗主此举无疑是在全力拉拢叶璇。不过，作为天才，叶璇这些年早就已经习惯了这种拉拢。从叶族到玄天宗，叶璇一路走来皆是如此，只有产生价值才会被人拉拢。玄天宗的这种拉拢，在叶璇看来百利而无一害，反倒是对他能力的一种肯定。叶叔怎么还不回来？我最近在文字表述真挚情感的方式上，好像又有了新的感悟，是时候再给小娇妻写封信了。接下来的几天，叶璇每天除了巩固自身修为，就是给小娇妻澹台明月写信。在得知澹台明月被星斗学院收归门下后，叶璇心中不由又是一阵感慨。明明几天前还是一个不被所有人看好的废柴少女，转眼之间竟成了星斗学院3大导师梵天的入室关门弟子。这个梵天，叶璇知道乃是星斗学院巅峰9星武王，半只脚已经踏入了武皇的境界。澹台明月能够成为他的关门弟子，在星斗学院的身份绝不比叶璇这个玄天宗的亲传弟子差。果然是人比人，气死人了！叶璇一个反派，从微末到崛起，整整用了18年，而主角光环笼罩下的澹台明月，却只需要短短几天就能进入南荒域顶流势力的星斗学院。如果按照正常剧情，叶璇连小娇妻澹台明月长什么样都不知道，就会被家族退婚。以澹台明月崛起的速度，甚至都不用3年，叶璇分分钟惨遭吊打。关键整个过程，叶璇连见都没见过对方，18年的努力就变成了主角的踏脚石。尼玛，一想到自己拿到的剧本是这样的悲剧
人生，叶璇简直恨不得大嘴去抽狗作者。好在叶璇是一个穿越者，及时避免了自己反派打脸的悲剧重演。如今又觉醒了金手指，反派的命运终于逆转。但是澹台明月这条线，叶璇还是不能放弃，毕竟小娇妻现在可是叶璇大道气运的主要来源。玄幻世界风云莫测，类似火云祖师夺舍这样的危机，日后不知还会遇见多少。这次火云祖师的事情有金色圆球和大道气运相辅，叶璇得以逢凶化吉。可如果下次不是夺舍呢？玄幻世界实力为尊，如今我已觉醒神骨，日后免不了要进入中荒领域，与那里的天骄妖孽一争高下。想到这里，叶璇的目光迅速锁定指针下方的10连抽。自从上次金色圆球炼化了火云祖师之后，叶璇体内的大道气运得到了再次升华。金色圆球升级后，不仅奖池里的钻石宝箱更多了，就连指针旁边也出现了一个全新的10连抽选项。叶璇大概研究了一下这个10连抽，需要1000点大道气运抽取一次，不仅一次可以抽取10个宝盒，而且谢惠顾跟空盒几率也会大大降低。加上火云祖师炼化增加的200点大道气运，这些日子我不断给小娇妻写信，也增加了近500点大道气运。说起来，叶璇在给小娇妻写信这件事情上，还有一件意外之喜。每当小娇妻观摩叶璇送给她的修炼心得，小娇妻对叶璇的好感度就会不断上升。这样一来，我等于拥有了一个纯天然的大道气运提取器。受到启发的叶璇，每次写信总会往里面塞点东西，要么是精巧细致的小饰品，要么是一些日常随时能够用到的东西。总之，只要小娇妻看到这些东西，就能随时随地想到叶璇，不断增加对她的好感度，获得澹台明月的好感。大道气运+3+3+3，感受到金色圆球上时不时就会增加一下的大道气运，叶璇嘴角渐渐露出了诡异的弧度。半个月的时间一晃即逝，经过这段时间的累计，叶璇也终于攒够了一波10连抽，整整1000点大道气运。除了这1000点大道气运之外，叶璇的奖励空间当中还有一颗上次抽奖结束尚未使用的大道果实。倒不是叶璇不想使用，而是他刚刚觉醒神骨已经脱变了一次，若是蜕变的太过频繁，难免会引来有心之人的注意。我可没有小娇妻戒指里的老爷爷相护。虽然上次火云祖师夺舍的时候，金色圆球发动过一次，但是这仅限于体内夺舍，若是面对外界的物理打击，金色圆球多半也得抓下，还是谨慎一点好。生死试炼当中包含无数危险，但同样有无数机遇传承等待。届时我只需在里面找个机会服下大道果实即可，那样就算事后有人问起，叶璇也可以说是他在生死试炼当中另有机缘。以他天火大道传承者玄天宗少宗主候选人的身份，想来也不会惹人怀疑。少宗主、宗主和诸位长老已经在试炼秘境入口处等候了。就在这时，一个玄天宗的弟子来到八玄少阳洞天门口传话。叶璇虽然还没有通过生死试炼，但是玄天宗内不少想要攀关系的弟子已经在私下以少宗主的尊号称呼叶璇。对此，叶璇既不反对也不制止。以他如今神骨觉醒20%的绝世天资，生死试炼对他而言不过是走个过场罢了。很快，在一众玄天宗弟子敬仰羡慕的目光下，叶璇来到了玄天宗后山的试炼秘境。这里平时是不对外开放的，但是今日由于叶璇生死试炼的大日子，几乎整个玄天宗的门人弟子全都汇聚于此。不仅如此，玄天宗的诸位长老还有玄天宗主此刻也都在试炼秘境上方的圆台之上敬礼端坐。少宗主威武！不知道谁在人群中喊了一句，紧跟着排山倒海的声音此起彼伏。少宗主真帅！少宗主，我们永远支持你！少宗主万岁！对于下方玄天宗弟子们的呼喊，玄天宗主还有圆台上的诸位长老并没有上前制止的意思。在他们看来，叶璇神启之人的身份完全配得上玄天宗少宗主3个字。只要今日顺利通过生死试炼，璇儿就是我们玄天宗名正言顺的少宗主。就连玄天宗主脸上都露出了会心的笑容。玄天宗主缓缓从圆台之上站起身来，正当他准备宣布规则、开启秘境之际，一声刺耳的剑鸣划破天际，紧跟着一道巨大的剑影从天而降。剑影之中，一个身披黑色劲装、剑眉星目、俊美无瑕的年轻男子脚踏巨剑，周身环绕在强大的剑罡之中。是江晴，他回来了！不少玄天宗的老人纷纷认出对方，江晴就是那位比叶璇师兄还要早15年成为亲传弟子的剑劈江晴。传闻江晴诞生之时，整个江家古剑长鸣，剑鸣足足环绕江家10天10夜。而后江家诞下一子，此子天生剑体，被玄天宗收归门下，仅仅3年便以剑入道，剑心澄澈，不愧是武者当中号称杀戮机器的剑修。江晴刚一出现，我身上的衣服就已经湿了。在强烈的剑意威压之下，下方的一众玄天宗弟子只觉后背汗毛根根炸起，冷汗不自觉地顺着脸颊两边落下。九星武宗玄天宗主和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更是眉心一跳。江晴离开玄天宗的时候，叶璇还没有拜入玄天宗门下，那时候的宗门一直对他寄予厚望。只可惜剑修之路本就艰难，江晴又迟迟无法突破9星大武师，进入武宗境界，不得已只能选择远离宗门，出外历练，寻找机缘。没想到多年游历，竟让江晴成长至此。号称杀戮机器的剑修，加上9星武宗的修为，实力足以硬刚武王。放眼整个南荒域，都是有数的强者。多年没有返回宗门，没想到我玄天宗竟出了一位神奇之人。江晴目光冷冽，虽然叶璇身怀神骨，但江晴天生剑体，剑修最是磨练心智。纵使叶璇天资比他更强，但在江晴这般的剑修眼中，天资只不过是强者众多成长条件中的一个罢了。哈哈哈哈！江晴，多年不见，你的剑还是这般锐不可当啊！就在这时，众人头顶上空又是一阵狂笑传来，一个浑身肌肉盘扎，如同野人般的巨
巨汉，身上各种铭文闪烁，手臂两边各自盘有一条蛟龙，跟一头猛虎顺着云端走了出来。蛮荒古体，萧蛮，是萧蛮回来了。萧蛮比江晴早3年成为玄天宗亲传弟子，离开宗门的时间也更早。天啊，这2位失踪多年的亲传弟子，为何会在今日同时返回宗门？玄天宗弟子满脸惊异，萧蛮每朝着虚空当中踏出一步，周围的空间都会伴随着剧烈的抖动，仿佛已经容纳不下他蛮横的肉身。萧蛮，你来了！面对肉体蛮横，犹如野人一般的萧蛮，江晴冷淡的态度总算有了几分动容。今日是宗门开启生死试炼，选定玄天宗少宗主的大日子，这种时候又怎么能少得了我萧蛮？几乎瞬间，萧蛮和江晴的目光同时锁定在了叶璇的身上。玄天神道降下神谕，早已在4大荒域中传了沸沸扬扬，无论是萧蛮还是江晴，都不想错过这次进军玄天神道的机会。想做我玄天宗的少宗主，那就得拿出实力来。感受到萧蛮和江晴同时锁定的目光，叶璇一脸淡定立于原地。虽然萧蛮手臂两边一蛟一虎，2只妖兽极为凶悍，一个不断喷吐毒雾，一个隐隐散发杀机。江晴的剑意也十分凌厉，咄咄逼人。但是作为神谷开启20%的神启之人，叶璇在气势上同样不弱于2人。玄天宗主还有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也是没有想到，今日生死试炼开局就是这么一个龙争虎斗的修罗场。2位外出游历多年的亲传弟子竟会同时回归，而且实力竟都达到了9星5宗的境界。江晴本身就是剑修，如今又达到9星5宗，犹如一柄利剑蓄势待发，锐不可当啊！萧蛮的蛮荒古体同样是上古体魄，一身蛮力，可与妖族赤膊，此番回归，来者不善。很显然，这2位外出游历多年的亲传弟子，今日都是奔着玄天宗的生死试炼来的。正当玄天宗主和诸位长老的目光在江晴、萧蛮2人身上扫来扫去的时候，玄天山脉上空忽而一阵狂风乍现，紧跟着整个天空电闪雷鸣，巨大的黑影不断在雷云当中翻滚。吼！就在这时，一声恐怖的龙吟从雷云当中传来。感受到这声龙吟当中强烈威压，萧蛮双臂环绕的一蛟一虎2只妖兽齐齐向后一退，露出畏惧的神情。就连江晴浑身凌厉的剑意都在这声龙吟之下震出了一丝裂纹。什么人敢在我玄天宗放肆？圆台上的玄金长老上前呵斥：“玄金长老，好久不见！”下一秒，云层当中一声淡淡的话音传来，这声音看似清淡，却带着强烈威压，仿佛这方天地都要向他臣服一般。话音才落，一个身穿绯红色衣袍的年轻男子脚踏黑龙从天而降。你是华云天？认出对方的玄金长老，眼中带着3分愕然，7分震惊。玄天宗主也是一样，目光轻轻一颤，眼神中闪烁着不可思议的光芒。华云天，他不是失踪100年了吗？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更是一个个脸色不断变换。作为玄天宗100年前最具天资的亲传弟子，华云天一路崛起的势头，就算是江晴、萧蛮加在一起都无法与之媲美。若是叶璇没有觉醒神骨的话，就连他在华云天面前也要被狠狠压上一头。华云天，他居然是华云天，玄天宗弟子当中一个须发皆白的内门弟子，眼神中满是不可思议的神情。陈师兄，你认识他？听到人群中年轻一辈的弟子询问，须发皆白的陈师兄长叹了一声：“你们进入玄天宗的年月太短，不知道华云天也是正常。100年前，他在我们那一辈的弟子当中惊才绝艳的程度，就算是如今的少叶璇，也是远远不如的。叶璇也是最近1个月突然觉醒神骨，成为了神启之人。可华云天从他加入玄天宗的那天起，就一直在不断创造奇迹。光是像火云祖师那样的传承，华云天一个人就接受了3份。什么？一个人接受3份传承？”听到那位面容苍老陈师兄的话，在场的玄天宗弟子无不震惊。若非后来华云天前往上古遗迹寻找真神秘藏，神秘失踪，他才是最有资格继承我们玄天宗少宗主之位最强亲传弟子。不少和陈师兄同一年代的玄天宗老人也是纷纷陷入追忆。叶璇这个玄天宗100年最强亲传的名号，本就是玄天宗年轻一辈弟子们吹捧出来的。那个时候，江晴和萧蛮早已离开玄天宗，华云天这位100年前的最强亲传，更是与时代断接，这才有了叶璇一人独占鳌头的错觉。正当下方那些玄天宗弟子被华云天的名头震了一愣一愣的时候，华云天身上恐怖的气息也随黑龙一同完全释放出来，驾驭天地武王之境。眼瞅着周围的天地纷纷向着华云天臣服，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心头又是一震。华云天的修为，即便是在武王当中，也是十分强悍的存在。关键是他脚下那条黑龙，居然是一头真龙残魂。玄天宗主一眼认出华云天脚下黑龙，真龙那可位列神兽的存在，即便只是残魂，也远非一般的王境武者能够驾驭。华云天能够驾驭真龙残魂，只能说明在他的身上另有机缘。玄天宗少宗主的位置，我华云天要定了。华云天一脚踏出，直接把萧蛮和江晴震退了老远。6星武王，这不由又是引来玄天宗一众弟子长老们的惊叹。玄天宗主一双眼睛在华云天和叶璇3人之间扫来扫去，同样都是亲传弟子，华云天他们要参加生死试炼，就算是玄天宗主也不好拒绝。更何况华云天展现出来的一切，已经不逊于叶璇这位神启之人了。他的实力修为更是对叶璇产生了压倒性的优势。既是宗门规定，身为亲传弟子，
子，你们自然有资格和叶璇一起参加生死试炼。半晌过后，玄天宗主轻轻点头说道：“生死试炼的规则，你们心里应该清楚，究竟谁才是我玄天宗的少宗主继承人，全凭各自在试炼当中获得的机缘而定。叶璇是神启之人不错，但华云天体内的真龙残魂同样不弱神骨。关键是华云天一身修为早已达到六星武王，以他天资，将来超凡入圣，成就真神，未必没有可能。”听到这里，华云天嘴角轻轻一笑，若非这些年一直被困秘境，难以脱身，他的实力恐怕早已踏足武皇之境。虽然实力受到了压制，但是这些年我对天地大道的感悟，远非这3个初出茅庐的雏鸟可比。作为玄天宗100年前的最强亲传，华云天有着自己的傲气。他朝叶璇的方向瞟了一眼，神启之人又如何？华云天在秘境当中被困100年，他所收获的好处早已超越了一般的神启之人，更何况他体内还有一头真龙残魂。纵是神启之人敢在秘境当中阻我道路，我华云天也当将他斩于麾下。生死试炼，何为生死？一旦进入，生死由命。纵使玄天宗主当面，他也说不出什么。江晴、萧蛮还有华云天的接连到来，虽然打乱了原本生死试炼的节奏，却也给玄天宗的弟子长老们带来了不一样的期待。以往叶璇在玄天宗一家独大，任何事情在他面前都毫无悬念。可是今日，先是离宗多年江晴、萧蛮半路杀回，紧跟着又冒出一位100年前就已经失踪的玄天宗最强亲传弟子，最终究竟鹿死谁手？大家都想好好看一看。进入试炼秘境之前，我在最后提醒一遍，秘境之中生死有命，你们究竟谁能在试炼中寻得自身机缘，全凭天意，若是不可为，万不可强求。玄天宗主一脸语重心长，说完便和玄天宗的诸位长老们一起合力打开了生死试炼的入口。江晴和萧蛮彼此互望一眼，率先抬脚走了进去，华云天紧随其后。叶璇是最后一个进去的，不过他整个过程他都十分放松，仿佛他进入的不是试炼秘境，而是旅游景区一样。为了方便大家观摩试炼当中发生的一切，玄天宗主还在试炼秘境的入口处幻化出了一片清晰的镜像投影。接下来就看他们最终谁才是那个笑着走到最后的赢家。想到这里，玄天宗主的眼神中隐隐透着几分期待。进入生死试炼的瞬间，叶璇感觉自己好像跟原本的世界完全脱离了一般，就连周围的天地大道都隐隐发生了改变。不用看了，这里是一个完全独立的世界，跟6大荒域所处的主世界本就不是互相平行的存在。华云天一脸淡漠地说道，他被困上古秘境100年，在这个问题上绝对是4人当中最有发言权的一个。接下来我们就是在这里找寻属于各自的机缘了吗？萧蛮朝着周围四下望了一眼，原本环绕在他双臂两边的一蛟一虎已经被他收了起来。华云天的黑龙残魂对萧蛮的妖兽压迫感太过强大，若是长期处于这种血脉的压制之下，对这2头妖兽日后的成长极为不利。各自寻找机缘吗？倒是个不错的选择。江晴默默点了点头，虽然华云天的强大让他有些不太适应，但作为一名剑修，最重要的素养便是迎难而上。华云天带给江晴的压力越大，他自突破自身的几率也就越大。我这些年在外游历，虽然修为只达到了9星武宗，但却在游历途中寻获了一柄上古流传的神秘铁剑。这柄铁剑看似平平无奇，实则暗藏大道，另有玄机。若真要以死相搏，江晴自认绝不输于4人中的任何一个。就算是6星武王的华云天，江晴也是可以搏上一搏的。毕竟剑修本就是以杀伐和恐怖的战斗力著称。萧蛮的想法跟江晴大致差不多，除了刚才环绕双臂之上的妖兽，他的身上同样也有几件实力不错的压箱底手段。虽然他2人刚才在玄天宗后山被华云天的气势震退，但并不代表着萧蛮就真的怕了华云天。哼，2个不怕死的家伙。感受到江晴和萧蛮眼神中若有若无的挑衅，华云天心中冷笑一声。他号称玄天宗100年前最强亲传，岂是浪得虚名？别说萧蛮，江晴只是9星武宗，就算再加上叶璇这位神启之人，他华云天又有何惧？想到叶璇，华云天不由朝着叶璇的方向望一眼，可是下一秒他却被叶璇古怪的举动吸引住。他在干什么？望着站在一尊石像面前一动不动的叶璇，萧蛮眉头一皱。江晴的反应跟2人大致相同。叶璇面前的这尊石像，他们刚才通过入口进来的时候就已经查探过，根本没有任何玄妙可言，就是一尊普普通通放在试炼秘境入口的普通石像，故弄玄虚。华云天更是满脸鄙夷，他在上古秘境中被困了这么多年，对各种静止能量的感知远超凡俗，更何况他6星武王的实力本就是4人当中最强的。若叶璇面前这尊神像真有什么神妙之处，他定能一眼看明。就在3人心中冷笑准备离开之际，叶璇身上忽而一股金光冲天而起，脱变，他的神骨在蜕变。什么？江晴3人脸色同时一变，难道这块让他们看不出任何破绽的石像本身隐藏了某种不为人知天大的机缘？华云天的脸色隐隐发黑，他是4人中实力最强的一个，6星武王的实力居然没能看穿这石像的玄机，开局就被叶璇狠狠打脸。回想起刚才他在心底对叶璇评价的故弄玄虚4个字，华云天感觉自己脸皮似乎有些挂不住。江晴和萧蛮也是一样，枉他们2个一直自命不凡，竟让叶璇最先抢
得彩头，这让他们如何甘心？就这么一晃神的功夫，叶璇的神骨已经蜕变到了30%，就连原本3星5宗的实力也瞬间提升到了6星状态。关键是他一身神威，比起进入试炼秘境前更加凝实、纯粹、强大。神启之人可以借助神骨伟力，短暂让这方天地臣服，达到武王御空境的实力。华云天虽是6星武王，但在这种情况之下，也不敢轻敌托大。他面色变幻几许之后，便果断转身离开。要杀一个人，并不一定非要身先士卒。叶璇，等着吧，你不过是在试炼的过程中快了一步，但你不可能一直都快。江晴和萧蛮这边的情况也大致差不多。眼瞅着三人同时转身离去，叶璇嘴角轻轻一笑，想到一个人的眼神藏不住，他们3个刚才的眼神隔老远，叶璇都感受到他们想要刀了自己。看来是时候来一波10连抽了。正如华云天他们3个之前感知的那样，叶璇面前这尊石像的确没有任何玄机，就是一尊普普通通的石像。叶璇神骨能够得到蜕变，也不是因为什么秘境机缘，完全就是他自己服用大道果实的提升效果。这3个人，一个剑修，一个蛮荒古体，一个6星武王，个顶个的老银币，不在他们面前展现一下实力的话，怕是最先被针对的那一个就是我。叶璇本就是神启之人，又是4人当中修为最弱的一个，这种情况之下，很容易成为被针对的目标。但是现在不一样了，叶璇服用了大道果实，神骨蜕变提升到了30%，以他如今的实力，足以硬刚武王境界。若是他们3个再想做出什么不理智的事情，也不得不好好掂量掂量。玄天宗试炼秘境入口处，通过镜像见到叶璇神骨再次蜕变的玄天宗主，还有玄天宗的一众长老们，早已被叶璇的天资惊呆。刚一进入生死秘境，就获得如此大的好处，神骨当场蜕变，实力直线提升。这一刻，玄天宗主似乎有些后悔了，后悔自己之前在华云天和叶璇之间居然产生了犹豫。可是没办法，华云天最强亲传弟子的名头实在太大，体内又有不亚于神骨的真龙残魂，纵使玄天宗主一时间也难以抉择。玄天宗主和长老们尚且如此，玄天宗的弟子们就更是了。叶璇师兄果然从不让人失望，刚一进入生死试炼就获得如此大的机缘。呸，什么师兄，那是我们玄天宗未来的少宗主。没错，玄天宗少宗主的位置只有叶璇师兄才有资格，其他那些牛鬼蛇神休想撼动叶璇师兄在我们心目中的地位。不得不说，叶璇在玄天宗年轻一辈弟子中还是有很高威望的，但也有不少玄天宗的老人对此暗自摇头。生死试炼才刚刚开始，鹿死谁手尚未可知，真正的强者从不会轻易暴露自己的底牌。很显然，华云天他们3个便是如此，不管开局的优势有多大，能笑到最后的才配得上是真正的赢家。生死试炼当中，刚刚通过大道果实完成神骨蜕变的叶璇，一边朝着试炼秘境深处前行，一边默默点开了金色圆球上的抽奖指针。等待了这么长时间，终于可以进行一波10连抽了。叶璇怀着期待的心情，正准备点击指针进行抽奖，就在这时，正前方一声狂暴的嘶吼传来。叶璇顺着嘶吼声传来的方向望去，只见此刻无数黑影正顺着试炼秘境深处蜂拥而来。是魔物！秘境入口处，通过镜像见到这一幕的玄天宗弟子们纷纷面色狂变。试炼秘境当中怎会有如此多的魔物？魔物并非6大荒域中的原有生物，传闻上古时期曾有黑星降世，黑星所过之处，魔气弥漫，腐蚀万里。魔物便是在魔气腐蚀下诞生的绝世凶物，凡是被魔气沾染的武者、妖兽，皆会被其转化，成为毫无思想的嗜血大凶。高阶魔物甚至可以与圣境强者一战，更有堪比真神的魔神诞生。不过，如今的6大荒域已经很少有魔物的踪迹，所以刚才玄天宗的弟子们见到生死秘境中一下涌出这么多的魔物，才会如此震惊。望着远处的魔物越来越近，华云天一马当先，只见他脚下一跺，体内黑龙顿时冲天而起，炙热的龙焰喷涌而出。龙焰所过之处，周围的魔物纷纷化作飞灰。呵！就在这时，一声巨吼传来，不甘落后的萧蛮浑身铭文闪烁，身体一下暴涨了数十丈，一拳轰出，大地龟裂，山峰倒悬。萧蛮这边刚一出手，江晴也已经脚踏剑河，长空万里，朝着落入裂缝当中的魔物席卷而去。3人不出手则已，一出手便将秘境深处涌出的魔物清扫大半。不愧是我们玄天宗的亲传弟子。秘境外面，通过投影见到3人大发神威的玄天宗弟子，无不心惊感慨。反观叶璇，独自一人站在3人身后，竟没有半分想要出手的意思。少宗主这是在做什么？人群中，叶璇的支持者们一脸懵逼。虽然他们想不明白生死秘境当中为何会有诸多魔物，但这多半是秘境对诸位亲传弟子的考验。其他3人均已展示过人的实力，少宗主却迟迟不动，这岂不是要被其他3人给比下去？就在叶璇的支持者们一脸焦急之际，人群中忽而阵阵怪笑传来。嘿嘿，还能为什么？叶璇肯定是被吓住了呗，就这点胆量也有资格成为我们玄天宗的少宗主？要我说，他叶璇就是养尊处优惯，实力再高也需要实战磨练。其他3位亲传均是在外厮杀多年，他叶璇自然是比不了。叶璇这些年在玄天宗内一家独大，占据了大量的修炼资源，不少人早就看不惯了，只是碍于叶璇在玄天宗内的声势，所以才不敢吱声。但现如今，萧蛮、江晴接连回归，就连100年前号称玄天
天宗最强亲传的华云天都返回了玄天宗，他们这些人好似一下找到了靠山，纷纷在人群中吐槽起来。叶璇的支持者一个个涨了面色通红，却又不知该如何反驳。毕竟叶璇刚才在秘境中击杀魔物的表现，的确没有另外3位亲传那么惊艳。不对，他压根就没有什么表现。相比秘境外面炒作一团的玄天宗弟子，叶璇表现得极为淡定，甚至还趁着华云天他们打怪升级的空隙，在金色圆球里来了一波10连抽。10连抽果然靠谱。叶璇望着奖励空间当中抽中的8只金色宝盒，2只钻石宝盒，心中暗自惊喜地感慨了一声。金色宝盒中分别开出2个空，一个谢谢惠顾，3颗大道果实，2枚闪烁着五彩光华的神奇丹药。要是换成单抽的话，谢谢惠顾和空的几率恐怕还要直线上涨。叶璇仔细看了一下这2颗神奇的丹药，名为瞬息丹。顾名思义，无论遭受怎样的伤害，哪怕命悬一线，只要还有一口气在，服用此丹都能瞬间原地满血复活。这哪里是丹药啊，简直就是多了2条命。不过相比金色宝盒里开出的这些，2只钻石宝盒开出的奖励明显更让叶璇心动一些。钻石宝盒里开出来的是2个技能，一个名为浮光幻影，是一种近乎完美的幻术，就算真神当面也无法断别真假。另外一个名为飞龙探云手，这个技能就更厉害，居然可以无视一切规则，盗取别人的大道机缘。司叶璇倒吸了一口凉气，如此逆天的技能，简直就是老银币、秘境探宝、居家必备。再次看向对面一路打怪升级的华云天3人，叶璇眼中不由升起一丝怜悯。你们这么努力打怪有什么用？到最后还不是要便宜我？此时此刻，华云天3人在叶璇眼中就好似3个行走的经验宝宝，他们获取的机缘越强大，叶璇就越兴奋。感受到叶璇投来的目光，半空当中脚踏剑河，大杀四方的江情，眼神中闪过一丝不屑。神启之人又如何？面对魔物，连动手的勇气都没有，不过是个废物罢了。跳进魔物当中，全刚大作的萧蛮更是嘴角同样划过一抹冷笑，这种货色也配争夺少宗主之位？唯独黑龙头顶的华云天望着叶璇，一脸若有所思。从刚才进入秘境叶璇神谷的情况来看，叶璇的实力已经足以跟武王媲美，可他却站在众人身后迟迟不肯动手，莫非是想螳螂捕蝉，黄雀在后？哼！想到这里，华云天一声冷哼，真是太小看我华云天了，我堂堂6星武王当面，还能让你一个武宗捡了便宜？华云天这些年被困上古秘境当中，修行了无数秘法传承，论起背地暗中阴人的本事，他称第2，没人敢称第1。叶璇想要在他面前搞小动作，简直比登天还难。要是能被你阴了，我华云天从今往后管你叫爹。正当3人在魔物当中大杀四方之际，他们脚下的大地突然一阵颤抖，劈咔！就在这时，当空一道惊雷落下，在秘境当中劈开了一道横贯百里的巨型深渊，巨渊深处一具盘坐的骸骨静待原地。骸骨虽然已经作化对年，浑身却散发着勃勃的灵气与恐怖的威压。我乃玄天宗4代祖师安澜，今日镇压万千魔物于此，若遇后世有缘之人，当传我衣钵，守护正道，捍卫苍生。4代祖竟然是玄天宗的4代祖师安澜。秘境外，通过镜像投影看到这一幕的玄天宗弟子全都沸腾了起来，就连对面圆台上的玄天宗主和他身后的诸位长老都露出了惊异的目光。想不到他们刚一进入秘境，就遇到了4代祖师安澜的传承。玄天宗4代祖师安澜乃是他们那一辈祖师当中最接近真神的存在，比起火云祖师的名头还要响亮几分。不过他最大的功绩还是以一人之力镇压了大半个南荒域中的魔物。正是因为我玄天宗4代祖师以自身修为镇压魔物，南荒域才得以享受这1万多年的盛世太平。只可惜万年前正魔大战，安澜祖师以自身镇压万千魔物之后，从此便不知所踪。没想到他竟在生死秘境当中留下传承。玄天宗主目光微眯，能够获得4代祖师的传承，绝对是莫大的机缘。就是不知他们4人当中谁会是那个最终获得传承之人。相比外界的沸腾，此刻秘境当中见到4代祖安澜传承的华云天、江晴、萧蛮3人同样一脸惊异。尤其是华云天，他虽然在被困上古秘境之前就已经接受了3次不亚于天火大道的传承，但眼前这位可是玄天宗的4代祖师安澜。传闻祖师安澜早年间曾在中荒领域获得半部远古秘藏，正是因为远古秘藏的原因，4代祖师安澜才能在正魔大战中大放异彩，以一人之力横贯山河，镇压群魔。远古秘藏本就是真神流于世间的传承之物，哪怕只是半部秘藏，也足以令人傲立世间，独断万古。想到这里，华云天的内心愈发火热。刚才的魔物我杀的最多，4代祖师就算要找传人，非我华云天莫属。华云天当仁不让的话音刚一落地，顿时引来萧蛮的嘲讽。魔物杀得多就能获得祖师传承，即是传承，自然要看传承者的心智。你如此心浮气躁，如何能够担得起4代祖师守卫苍生的性命？若论心性，身为剑修的我当仁不让。江晴紧随而至站了出来，他们3个谁也不肯退让，各自都觉得自己才是继承4代祖师传承的最佳人选。废话少说，想争传承，拿出实力来！华云天脚下一跺，黑龙腾空而起，6星武王的威压如排山倒海一般，朝着萧蛮2人压去。真以为武王就能无敌了吗？萧蛮身上的铭文闪烁，转眼之间凝聚成一套通体漆黑的战甲。武王
王，我在外游历的这些年，也不是没有杀过。正伴随着一声清脆的剑鸣，江晴手中的神秘铁剑终于出鞘。面对华云天这位六星武王，江晴和萧蛮选择了联手。哈哈哈，2比1，胜算更大了。狂笑间，萧蛮把目光投向不远处的叶璇，要一起吗？算了吧，这个废物似乎根本没有想要和我们争夺传承的意思。江晴瞥了一眼叶璇的方向，想要争夺传承，就必须先获得4代祖师的认可。刚才他们3个在魔物当中大杀4方之时，叶璇并未参与，也就意味着他没有资格获取4代祖师安澜的传承。也罢，既然不想要传承，就趁早滚得远远的，免得一会卷入战圈被活活打死。在萧蛮看来，他和江晴联手已经足以制衡华云天，有没有叶璇都是一样的，真是太气人了。他们怎么可以这样说叶璇师兄？秘境外面，叶璇的支持者们听到江晴和萧蛮如此羞辱叶璇，一个个满脸涨红，气了不轻。虽然刚才魔物涌出的时候，叶璇并未参与击杀魔物，但也不至于被他们说得如此不堪。不过，相比外面气到爆炸的支持者，秘境当中叶璇的表现却是十分平淡。他缓缓走到远处，找了一块还算光滑的石板坐下，这里倒是个观摩大战的好位置。叶璇说着，悠哉悠哉地从奖励空间里掏出了一颗大道果实。什么4代祖师安澜的传承，什么守护苍生、捍卫正道，统统都是假的，不过是叶璇以浮光幻影幻化出来的虚拟景象。叶璇原本只是想要试试这个技能的效果如何，没想到连秘境外面的人也一起骗了。此刻他坐在石板上，一脸看戏地吃着果实。不得不说，这大道果实的口感还真不是一般的好。虽然叶璇已经不是第一次使用大道果实，但前2次他都是使用金手指直接吸收大道果实里面的能量。如今亲口试吃，只觉一阵口齿留香，让人回味无穷。哥哥，你在吃什么？看上去很香的样子。大道果实要来1颗吗？叶璇本能地回答道。可是话一出口，叶璇整个人都愣住了。刚才那个脆生生的小女孩声音是怎么回事？叶璇连忙朝着身后一看，只见此刻一个裹着黑色肚兜的小女孩正站在叶璇身后，含着手指，一脸眼巴巴地盯着叶璇手里的大道果实。叶璇只觉得后背汗毛根根炸起，以他神骨开启30%，六星武宗的实力，竟感觉不到这个小女孩是什么时候出现在他身后的。更让他感到惊骇的是，他刚才掏出大道果实的时候，已经用浮光幻影给周围蒙上了一层幻境，哪怕是秘境外面的玄天宗主还有长老们，也只能看见他静静地坐在石板上。眼前这个小女孩是怎么看穿他手里的大道果实？这可是连真神都无法看穿的浮光幻影。难道这个小女孩比真神还厉害？思想到这里，叶璇不由倒吸一口冷气。那个真的可以吗？谢谢大哥哥。小女孩起先犹豫了一会儿，可是一连咽了几波口水之后，终于还是没忍住，一把接过叶璇手里的大道果实，吭哧吭哧的吃了起来。喂，那个我已经咬过了。叶璇原本还想说些什么，但是看到小女孩吃的那么香，他伸到一半的手又缩了回来。算了，还是先搞清楚它究竟是个什么东西吧。好香，好甜，好好吃。望着一旁独自沉醉吃了意犹未决的小女孩，叶璇突然感觉有些头疼。这个小女孩能够在玄天宗历代祖师传承的生死秘境中来去自如，显然身份非同一般。更何况她刚刚还看穿了叶璇的浮光幻影。哥哥，吃完了。吃完大道果实的小女孩抬起头，眼巴巴地盯着叶璇，那样子好像还想再来一颗。没有了。叶璇有些尴尬道，开玩笑，这可是大道果实，叶璇身上也只有3颗，刚才还被小女孩吃掉1颗。那个，你吃了哥哥的东西，能不能回答哥哥几个问题？想来想去，叶璇还是硬着头皮问道。这小女孩的跟脚实在太神秘了，叶璇看了半天也看不出任何名堂，索性直接开口问了。哥哥，你问。小女孩的反应出乎意料的乖巧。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听到叶璇的提问，小女孩眨巴了2下眼睛。因为我就是在这里出生的呀，在生死秘境当中出生的。难道是玄天宗某个大佬的私生女？但是这个念头刚一出现，就被叶璇从脑袋里抛出去了。以这小女孩能够看破浮光幻影的能力，怕是玄天宗所有大佬加在一起也没她厉害，又怎么可能会是大佬的私生女？哥哥，你能帮我把这个东西拿掉一下吗？贴在我背脊上，好痒。就在这时，小女孩忽而转身，朝着身后一张破旧的灵符指了指。叶璇闻言凑上前去，当他看清这张灵符时，整个人顿时如蒙雷击，大脑当中一片空白。这是镇魔符。关于4代祖师安澜镇魔护道的往事，叶璇也是在玄天宗一本秘录当中发现。不过当时他在观看这本秘录的时候，还发现了另外一则秘闻。当初爆发镇魔大战的并不仅仅只是南荒域，整个天荒6域，除了消失已久的上星神域之外，剩下的东南西北4大荒域皆被魔物入侵，就连中荒灵域都未能幸免。眼见形势危急，中荒灵域中的各大神道圣教纷纷联手，这才将那颗引发镇魔大战的神秘黑星强行封印。而他们当初联手封印黑星的东西，就是这张镇魔符。这个小女孩不会就是那颗黑星所化吧？望着面前来历成谜的小女孩，叶璇的眼神渐渐变了。传说中导人魔化的黑星居然化成了人形，这事儿传出去，怕都没人会信吧？叶璇收拾了一下内心的惊骇，再次瞟了身边的小女孩一眼。难怪试炼秘境当中会突然出现这么多的魔物，当初镇魔大战当中的魔物可是有堪比真神的恐怖存在，这还仅仅只是被黑星魔化。只是生死秘境诞生了如此多的魔物，玄天宗的历代祖师居然一点察觉都没有。这个念头刚一产生，叶璇就发现自己想多了。面前这个小女孩可是连真神都能魔化的黑星所化，别说是玄天宗的历代祖师，只要黑星不想让人发现，就算是玄天神道道主来了都不好使。大哥哥，你身上有我喜欢的味道，我能跟着你吗？就在这时，黑星幻化的小女孩歪着脑袋开口问道。有她喜欢的味道？叶璇先是一愣，紧跟着迅速
速反应过来，难道是大道气运？黑心所化的小女孩连浮光幻影都能看穿，能够感受到叶璇身上的大道气运，似乎也不难理解。叶璇在心中暗自说服自己的同时，扭头望了小女孩一眼：“你想跟着我？”小女孩用力地点了点头。虽然叶璇暂时搞不清楚小女孩为什么非要跟着他，但是叶璇觉得以小女孩的实力，他似乎也无法拒绝，不如暂时先稳住对方，观察观察。想到这里，叶璇不由再次问道：“你有名字吗？”名字？小女孩咬着手指，想了一会儿，摇摇头道：“我没有名字，那以后就叫你小黑吧。”小黑吧，我喜欢这个名字，谢谢大哥哥。听到叶璇给他起名字，小女孩一脸欢喜雀跃。不是小黑吧，是小黑。叶璇嘴角轻轻一颤，可我还是喜欢小黑吧这个名字。望着面前倔强的小女孩，叶璇心中一阵无语。不过转念一想，小女孩是黑心所化，本就不是凡物，既然她愿意跟着自己，像名字这种细枝末节的小问题，也就没有必要纠结了。哥哥，那三个傻瓜是在打架吗？傻瓜！叶璇本能地朝着半空中正在激烈争夺传承的华云天三人望去，他们连哥哥的幻术都看不出来，不是傻瓜是什么？听到小黑吧的补充，叶璇嘴角轻轻一颤。你以为人人都跟你一样那么变态，能够看穿真神都难以辨别真假的浮光幻影？换个角度一想，叶璇心里就舒服多了。小黑吧来历非凡，有他在叶璇身边，日后说不定还能多一个免费打手。不对，这个打手一点都不免费，他刚刚可是吃了一颗大道果实，而且瞧他这样子，以后肯定少不了在叶璇这里蹭吃蹭喝，这也许就是雇佣童工的代价了。叶璇暗自揉了揉自己的额头，就这么一晃神的功夫，华云天他们那边也差不多快要分出胜负。此刻的华云天早已没了刚出现时的潇洒，胸口一道贯穿的剑痕，衣服血淋淋一片，隐约可见皮肉之下的森森白骨，四肢和躯干之上还有好几处被巨力打击产生的骨折。萧蛮和江晴状态更差，萧蛮一只手臂已经断裂，大口大口的喘着粗气，号称最强防御的蛮荒骨体寸寸裂开。江晴手中的神秘铁剑也开始变得暗淡无光，他整个人被龙焰烧得皮开肉绽，仿佛一堆快要融化的锦粒，哪里还有一丝丝刚出场时的潇洒帅气。两大亲传硬刚六星武王还是太勉强了一些。秘境外面，通过投影看到这一幕的玄天宗主暗自感慨，看来四代祖师的传承已经尘埃落定了。站在玄天宗主身后的诸位宗门长老们轻轻点头。虽然萧蛮、江晴联手对华云天造成了不小的损伤，但他二人终究还是差了一些。看看，这才应该是我们玄天宗未来的少宗主。下方玄天宗弟子人群中，已经开始有人在为华云天摇旗呐喊。刚才华云天三人的大战，他们看得一清二楚。华云天以一人之力力压萧蛮、江晴两大亲传弟子的勃勃英姿，更是俘获了不少人心。相比之下，坐在远处石板上什么都不干的叶璇，反倒落入下风。运气好有什么用？就算刚一进入秘境就寻获了机缘，可是机缘之间也是有高低之分的。那可是四代祖师安澜的传承。华师兄，好样的！华师兄万岁！就在大家以为身为获胜者的华云天即将顺利拿下四代祖师安澜传承之时，让人意想不到的一幕发生了。只见原本散发着赫赫威压的骸骨，突然连同周围巨渊一同扭曲起来。怎么回事？安澜祖师的传承为何消失了？望着前一秒还神光熠熠、散发无上威能的祖师骸骨，转眼之间连同大地之上的百里巨渊一同消失不见。在场的玄天宗弟子们全都愣住，就连圆台上的玄天宗主，还有他身后的诸位宗门长老们也是一脸愕然，一时间不知道发生了什么。秘境当中，刚刚经历了一番生死相搏的华云天，都还来不及从四代祖师传承的喜悦中回过神来，到手的传承居然神秘消失了。传承呢？四代祖师的传承去哪了？短暂的呆愣过后，华云天满脸惊骇。虽然萧蛮、江晴二人远不如他，但是二人联手，他们压箱底的手段依旧还是对华云天造成了不小的伤害。好在最终，华云天以真龙残魂融合自身，一举击败了他们，夺得了四代祖师传承的资格。可是现在他拼死力搏，好不容易夺取到的传承资格，都还没有来得及接受传承，秘境中的传承怎么就消失不见了呢？哥哥，那家伙好笨，他都不知道那些幻象是哥哥弄出来耍他的。小黑吧指着对面原地裂开的华云天捧腹大笑，嘘，小心被他听到。这个人心眼很小，他如果知道那个幻象是我搞出来骗他的，一定会不断来找哥哥的麻烦。虽然叶璇不怕华云天，但没有必要的麻烦还是少沾为妙。更何况在四代祖师传承这件事情上，本就是叶璇戏耍的他们，耍猴这种事情自然不好声张。很小是多小？比我这里还小吗？叶璇望着小黑吧指了指他的胸口，又比了比大小。叶璇的大脑瞬间出现了短暂的空白。之前也有很多人进来过，我看过有些姐姐的这里就很大，比我大。小黑吧一边用手比划，一边满脸羡慕地说道。叶璇面色古怪，玄天宗历代亲传弟子中的确有女弟子的存在，他们当中不少人甚至还成为了玄天宗的长老。这话出去以后可不兴说，叶璇可不想被一群风韵犹存的女长老们因为大小的问题拿剑追着满山跑。叶璇一脸语重心长地教育完小黑吧之后，又盯着小黑吧仔细观察了一眼。老实说，小黑吧的五官长得还是挺精致的，要是不是因为他没长开，不对，他都已经1万多岁，不出意外的话，这辈子怕是都没有长开的机会。小黑吧是黑心幻化而成，本身跟正常的生物就不太一样。正当叶璇盯着小黑吧的胸口，脑袋里充斥着各种奇思怪想的时候，远处华云天愤怒的目光忽然锁定了坐在石板上的叶璇。卧槽，这屌毛搞什么？不会以为是我抢了他的传承吧？华云天的确是有过这样的想法，但是刚才他在跟江晴、萧蛮二人动手的时候，叶璇一直都坐在对面的石板上，完全没有机会争夺传承。再说了，
四代祖师的传承距离他们这么近，叶璇有没有抢传承，他华云天会感受不到，一旁的江晴、萧蛮会不知道。虽然理智告诉华云天叶璇没有动手的机会，但是不知道为什么他心底总是隐隐有一种感觉，这件事跟叶璇脱不了干系。走，眼瞅着四代祖师安澜的传承神秘消失，只剩下半条命的江晴、萧蛮彼此互望一眼。华云天给他们的压力实在太大，如今四代祖师安澜的传承又神秘消失，继续留在这里，难免会成为华云天发泄怒火的对象。再者，他二人在与华云天的争斗中受伤不轻，若是不能尽快寻找一个安静的地方疗伤，恐怕秘境后面的那些机缘就要与他们彻底绝缘了。区区一个四代祖师的传承罢了，就算得不到，也没必要如此愤怒。武者修炼心性尤为重要，你这样只会局限了自己未来的成就。正当华云天满心怒火之际，脑海中突然传来一个苍老的声音：华云天被困上古秘境的这些年，并非仅仅获得一条真龙残魂，他体内还有隐藏了一尊上古秘境中的强者魂魄。海老提醒的是我刚才冲动了。有了海老的安抚，华云天几近崩裂的心态终于找回了一丝平衡。他再次望了一眼远处坐在石板上的叶璇，算这小子识趣，没有加入萧蛮、江晴的阵营，不然，哼！心中冷哼一声的同时，华云天已经化作一道黑芒冲天而起。四代祖师安澜的传承已经让他在秘境外围浪费了太多时间，若是让刚才逃跑的萧蛮、江晴抢先一步，那这次秘境之行就得不偿失了。若非海老提醒，我都要忘了。秘境当中越是往后接受到的传承机缘越是强大。至于叶璇，等到华云天从秘境中寻获机缘出去之后，有的是时间对付他。哥哥，那个笨家伙走了，我们也走吧。听到小黑吧的话，叶璇点了点头，从石板上站了起来。走这边，走这边，我知道一条近路可以直接进入秘境深处。正当叶璇准备选定路线的时候，小黑吧突然从身后拉了拉他的衣角。有近路？叶璇眼前一亮，小黑吧在生死秘境中待了这么多年，对这里的地形肯定十分熟悉，有这么一个活地图带路，他完全可以悄悄的进村，打枪的不要，赶在华云天他们的前面，先一步进入秘境的核心区域。这就是你说的近路。很快，当叶璇跟着小黑吧来到他说的那条近路时，整个人都不好了。放眼望去，四周尽是盘踞的各种魔物、凶兽，甚至好几头魔物的气息已然超越了叶璇，达到了武王的层次。难怪这近路没人走。叶璇嘴角轻轻一颤，这哪里是什么近路，简直就是一条赶着投胎的黄泉路。哥哥，别担心，这些都是我的小弟，我只要吩咐一声，他们就会把路让开。还能这样？这下叶璇彻底呆住了。但是转念一想，小黑吧本就是转化魔物的黑心所化，他能成为这些魔物的大佬，似乎也在情理之中。只见小黑吧朝着叶璇身前一站，吼紧跟着一声巨吼传来。叶璇真是很难想象，小黑吧这么小的身体是如何发出这种令整个秘境都为之震动的巨吼。怎么回事？难道是秘境当中有什么旷古的凶兽诞世了吗？秘境上空驾驭真龙残魂的华云天感受到这声令人浑身发抖的恐怖巨吼，眼神中闪过一抹淡淡的恐惧，就连他体内的海老都忍不住露出了凝重的神情。凶兽降世必会影响你在秘境中接受传承的效率，从现在开始你需更加小心行事才行。对于华云天而言，生死秘境中最大的危机不是萧蛮，不是江晴，更不是叶璇，而是秘境当中那些未知的危机。秘境外面，听到这声让整个秘境为之一颤的巨吼，在场的玄天宗弟子无不色变，就连原本端坐在圆台之上的玄天宗主都忍不住站了起来。秘境当中何时诞生了如此恐怖的凶手？作为玄天宗的宗主，他虽有开启生死秘境的权限，却无法掌控秘境中的一切，又或者说，秘境中的一切本就不是他能够掌控的，那是玄天宗历代祖师传承凝聚的另外一方世界。我刚才好像看见叶璇师兄朝吼声传来的方向去了，我也看见了。糟了，叶璇师兄不会遇见危险吧？下方人群当中，叶璇的那些支持者们满脸担忧，在浮光幻影的幻术作用下，他们只能看到叶璇朝着那个方向去，并不能看清楚叶璇身边究竟发生了什么。哈哈哈，谁叫他不跟华师兄走一条路？怪就怪他叶璇命该如此。若是有华师兄照拂，就算不能在生死秘境中夺得魁首，也不至于丢了性命。生死试炼才刚刚开始，玄天宗这些弟子的风向已然发生改变。华云天能够以一人之力力压两大亲传，已经证明了他的强大。哪怕没有获得四代祖师的传承，他的强大依旧是毋庸置疑的。武道修行本就是强者为尊，以往叶璇强，风向自然也是一边倒。但是现在强的那个变成了华云天，叶璇自然也就沦为了昨日黄花，被那些见风使舵之人所抛弃。秘境当中望着万兽臣服、跪地发抖的场景，叶璇双眼轻轻一跳，这就是小黑吧的实力吗？如果不是因为体内的金色圆球一直没有预警，叶璇简直都要怀疑这丫头是在故意装纯洁演自己。哥哥，我刚才没有吓到你吧？我已经很克制了。小黑吧站在叶璇身侧，一脸委屈巴巴模样。你倒是没吓到我，但好像把他们吓得不轻。叶璇伸出手指了指对面，好几头被小黑吧吓尿，当场口吐白沫的魔物凶兽。哼，这是他们自己胆小，关我什么事？望着当场玩起双标的小黑吧，叶璇突然产生了一股熟悉的即视感。虽然你外表没有那些姐姐大，但你们的内在是一样。叶璇摸了摸小黑吧头顶的羊角辫，内在是什么？好吃吗？小黑吧歪着头问道。不好吃，咸，嗨嗨，不干净的东西不要随便吃，听见没？听见了。小黑吧乖巧地点了点头。
有了小黑把开辟出来的近路，叶璇一路上畅通无阻，朝着秘境核心区域走去。半路上，叶璇还把小黑把身上的镇魔符收了起来。虽然这东西已经失去效用，但好歹是中荒领域各大圣教、神道联手打造的神物，等出去之后找机会修复一下，说不定还能用。就算不能用，应该也能卖个好价钱。叶璇刚才检查过的这道镇魔符上，光是用来绘画符文材料，就有好几种已经在4大荒域当中断绝了。即便是在中荒领域当中，也是极为稀有的顶级材料。这些家伙好像都很怕你。一路上，叶璇望着周围匍匐在地、瑟瑟发抖的魔物、凶兽们，嘴里忍不住问了一句：就刚才这么一会儿的功夫，他已经发现好几百头武宗级别的凶兽魔物，就连武王级别的也有10几头。最夸张的就是刚才叶璇他们路过的那个岔口，叶璇居然见到了一头堪比黄级的凶兽。这特么要是放到外面，足以在南荒域中掀起不小的风波。可是这些绝世凶兽在小黑把面前，却一个个好像耗子见了猫一样，乖巧的令人不可思议。他们当然怕我了，因为他们每一个都被我揍过。望着面前秒变暴力萝莉的小黑把，叶璇嘴角轻轻一颤，似乎为了证明自己没有骗人。小黑把朝着远处那头黄级凶兽狠狠瞪了一眼，霎时间，他身上的气息犹如女皇临凡，直接把那头黄级凶兽给瞪晕了过去。望到这里，叶璇内心深处不由又是一阵感慨，看来小黑把也并非全然是在叶璇面前展现的如此单一的一面。哥哥，你跟他们不一样。就在这时，小黑把突然开口，因为我身上有你喜欢的味道。不是的，不全是。小黑把仔细思考了一下叶璇的话，回答道：哥哥身上除了有我喜欢的味道，还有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感觉，让我感到心悸，却又忍不住想要靠近。总之就是很厉害。叶璇很清楚，小黑把说的那股令他感到心悸的感觉，多半不是指叶璇本人，难道是金手指？目前为止，叶璇体内凝聚的这个金色圆球，除了能够搜集大道气运、抽奖、炼化跑到他身体里面的脏东西之外，其他功能叶璇一概不知。但是从小黑把刚才的话来看，金色圆球当中似乎还有什么叶璇尚未开发或者还没有触碰到的全新功能。好了，哥哥到了，这里就是秘境的核心。大概赶了半个多时辰的路，小黑把突然指着远处的高山，一脸欢喜雀跃地说道：秘境核心。叶璇顺着小黑把手指的方向望去，只见在叶璇正前方不远处的位置，正屹立着一座云雾缭绕的神山。神山之上，华光绽放，一条长长的石阶穿过云霞，直通山顶。在石阶两边还耸立着无数大大小小的神秘石碑。叶璇还未靠近这些石碑，就已经感受到石碑之上散发出来的蓬勃伟力，这才是生死秘境当中真正的传承之地。很显然，华云天他们3个还没有到达这里。不过回想这一路上的遭遇，叶璇也就释怀了。我原以为这秘境中的黄级凶兽应该不多，可是一路走来，竟也遇见了10余头之多。最夸张的是，其中有一头黄级凶兽，明显已经达到蜕变的边缘，只差一丝就能进阶圣境，成为令无数强者胆颤的存在。圣境凶兽距离传说中的神兽也只有一步之遥了。叶璇内心一阵感慨，只可惜凶兽跟魔物一样，都是全凭本能行事的低智商存在，跟能够思考、化形、口吐人言的妖兽相比，终究还是落了下乘。若是妖兽的话，到了武宗境界，就已经跟人类智商差不多了。所以天荒6域中的妖兽大都也有属于自己的势力，而且这些势力丝毫不在中荒领域那些神道、圣教之下。妖兽本就天生强悍，中荒领域中的神兽山就是一方妖兽组成的超级势力。光是叶璇知道，东南西北4大荒域当中就有不少神兽山的分支嫡系存在，有的就算是玄天宗这样的南荒域顶流门派，也不会轻易招惹。华云天他们3个就算是绕过了这凶兽魔物盘踞的地带，想要进入试炼秘境的核心区域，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毕竟这里可是玄天宗历代祖师意志凝聚的生死秘境，而且秘境中的凶兽魔物也不会一直群居在一起，很多强大的凶兽魔物都有单独出外猎食的习惯。更何况秘境当中还有无数禁止法阵。总而言之，想要进入秘境核心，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就算是叶璇，若是没有小黑把带路，也不可能这么快到达神山脚下。哥哥，你是准备爬到那座山上去吗？怎么，你还有近路？听到小黑把的询问，叶璇忍不住反问道：不是的，这地方我不喜欢，一个人都没有，光秃秃的，就是些石头。小黑把的话不由又是引来叶璇内心一阵吐槽，好像出了这座山，你能看见半个人影一样。玄天宗的生死试炼几乎100年才会开启一次，若是遇不见中意的弟子，这个时间界限还会无限期延长。小黑把就算有1万多岁的高龄，在生死秘境当中也不可能见到几个人。不过转念一想，叶璇也就释怀了，毕竟神山外面有那么多凶兽魔物陪伴，最不济还能给小黑把当个沙袋陪练啥的。这神山上的石碑石阶，换做任何一个小女孩来了，恐怕都会觉得无聊。别看小黑把都1万多岁了，实际上大多数时候他的心智只有3岁小孩的状态。也许这才是金色圆球没有对我发出预警的主要原因吧。毕竟一个3岁左右的小女孩能对叶璇有什么坏心思？走吧，陪哥哥上去看看。叶璇说完，一把拉着身后的小黑把，朝着对面的神山走去。试炼秘境外，见到叶璇竟是首个踏足神山的亲传弟子，在场的玄天宗弟子全都傻眼了。怎么回事？传说中危险重重、凶兽遍布的生死秘境，为何叶璇师兄一路走来如入无人之境？在叶璇施展的浮光幻影面前，外面的玄天宗弟子还有长老们只能看到叶璇前行的背影，根本看不见小黑把，甚至就连周围半个凶兽魔物的影子都见不到。哈哈哈，谁说运气好没用？你们刚才不是一个劲儿诋毁叶璇师兄吗？如今第一个进入神山的名额是叶璇师兄的了，叶璇师兄才是我玄天宗的天选之人。传承虽然还没开始，但是叶璇能够第一个进入神
神山，已经足以证明他走在了所有人的前面。那些之前纷纷倒向华云天的墙头草，此刻也是一头雾水。玄天宗传承了数万年的生死秘境，岂是这么容易通过的？远的不说，就说华云天和另外2位亲传一路走来，遭遇多少劫难，到现在都还没有靠近神山外围。拥有蛮荒古体的萧蛮，更是被困禁制当中，命悬一线。他叶璇就这么轻轻松松走进神山，凭什么？事实上，不光是下方的玄天宗弟子们，玄天宗主此刻也是一样。叶璇居然成为第一个登临神山之人，在玄天宗主的潜意识中，华云天明显才是那个最有机会首个登临神山的亲传弟子。但是现在事实摆在眼前，叶璇确实打破了所有人的认知，以第1名的身份登上了秘境中的传承神山。玄天宗主的内心除了意外，还带着几分淡淡的惊讶。轰隆隆，怎么回事？望着秘境遥远之处忽而掀起的阵阵神光，脚踏黑龙，正在与凶兽搏斗的华云天眼皮猛地一跳，有人登临神山了！海老的话让华云天感受到了莫大的耻辱，竟有人比我更早登临神山。华云天这一路上，在黑龙残魂与海老的帮助下，过关斩将，好不容易跨过了秘境的中间地带，眼瞅着就要进入核心区域，结果这第一个登临神山之人的名额竟然被别人给抢走了。是谁？究竟是谁抢在了我的前面？江晴吗？还是萧蛮那个空有一身蛮力的废物？在华云天看来，只有江晴和萧蛮有机会抢先一步进入神山。至于叶璇那个废物都不如的家伙，直接选择了凶兽魔物盘踞的核心地带，就连海老都说他这次死定了。华云天体内寄居的这位海老，除了是上古秘境中的强者之外，还有一层身份，他曾是玄天宗某位大人物的同胞兄弟。关于秘境中的隐秘，他也是从那位大人物口中得知。这也是为什么华云天刚一进入生死秘境就如此信誓旦旦的原因。不管是谁，那人都已经抢先一步登临了神山，我们必须加快脚步，才能弥补晚一步进入神山的损失。海老在一旁提醒道，率先进入神山就意味着有机会率先接受传承，但也仅仅只是有机会罢了。最终接受传承的多寡强弱，还是要由传承者本身来决定。你100年之前就已经接受了玄天宗3位祖师的传承，后来在上古秘境当中又收获了我和那部分黑龙的残魂，若论资质，你绝对胜过玄天宗任何一个人。就算错失了首个登临神山的名额，也不是没有后发先至的可能。海老的一番鼓舞打气，让华云天瞬间重拾自信。没错，最先到达神山，不意味着他能得到最好的传承。我就是要让所有人都知道，我华云天才是进军玄天神道的最佳人选。自信再次回归，华云天整个人身上的气势也开始变得不一样。他朝着对面的王级凶兽瞪了一眼，这头王级凶兽实力堪比4星武王，加上一身防御强悍的铁甲，实力直逼华云天。可是现在，华云天已经没有继续跟这头妖兽玩下去的心思。只见他迅速释放出体内的黑龙残魂，海老这边也在不断为华云天提升战力。不过眨眼的功夫，华云天体内的气势瞬间攀升到了9星巅峰武王状态。只见华云天虚空一握，半空中的黑龙顿时化作一柄龙焰巨剑，华云一剑斩出，刚才还强横不已的王级凶兽顿时被华云天手中的龙焰之剑一分为二。还是太勉强了吗？斩出这一剑的华云天开始大口喘了粗气，同时融合海老跟黑龙残魂的力量，凝聚出的最强一剑，即便是对华云天也着实负荷不小。但是为了神山上的传承，值了。华云天再次抬头望了一眼神山的方向，手中龙焰长剑再次化作黑龙，华云天飞身脚踏，直奔神山的位置冲了过去。秘境外面，玄天宗的弟子们皆被华云天这惊天一剑深深震撼。好强！华师兄仅仅一剑就干掉了实力堪比5星武王的绝世凶兽。看来华师兄之前对萧蛮、江晴2人还是留手了，能够一剑斩杀堪比5星武王的秘境凶兽。若是华云峰刚才这一剑用来对付江晴、萧蛮，只怕他2人早就没命了。看到了吗？这就是实力，比起某些人依靠运气登临神山强多了。就算第一个登上神山又有什么用？不能获得强大的传承，这神山登了也白登。华云天刚才在秘境当中的惊天一剑，无疑让他的追随者们狠狠扬眉吐气了一把。就连对面圆台上的玄天宗主，还有诸位长老们，都被华云天刚才那一剑深深震撼。这一剑的威力，怕是已经无限接近武皇强者了吧？玄金长老偷偷瞟了一眼玄天宗主，问道：“作为玄天宗明面上为数不多的武皇，玄天宗主一身8星武皇的实力，已经是整个南荒域最顶尖的战力了，确实非常接近武皇境界了。”对于玄金长老的询问，玄天宗主回答的十分干脆。华云天的天资当真是惊到他了，尤其是刚才那黑龙幻化的惊天一剑，这份天资若他没有深陷上古秘境这么多年，一身修为怕是早就已经超越现在的玄天宗主。我此生进阶圣境已是无望，但若是玄天宗年轻一辈弟子中再出现一位圣境强者，想到这里，玄天宗主的内心不由一阵火热起来。在场的玄天宗长老们也是一样，叶璇虽然是神启之人，但成长起来尚需要时日。华云天的强大是有目共睹的，而且他有真龙残魂在手，未来成就未必就比叶璇这位神启之人低。关键是此子内心坚毅，杀伐果断，乃是不得可多的旷世之才。若是由他接手少宗主之位，进阶玄天神道，日后成就不可限量。至于叶璇，一位神启之人，
就算当不了这个少宗主，未来也未必没有进入玄天神道深造的机会。关键是，相比刚才展出惊世一剑的华云天，叶璇尚需时间成长。但是玄天神道降下的神谕已经不容再等了。华云天此番若是能够进入玄天神道，定能为我玄天宗大放异彩。几乎顷刻之间，玄天宗主和在场的长老们已经在心中做出决断，大不了委屈叶璇一些，日后再为他多添些补偿即可。玄天宗主内心暗自想着。与此同时，生死秘境当中，在融合了海老和黑龙残魂的力量之后，华云天一路通过重重险关，终于来到神山脚下。可当华云天朝着神山望去之时，刚刚稳定好的心态却不由得再次炸裂开来。叶璇，怎会是他？华云天真是想破头都没想到，那个先他一步登临神山之人，竟然会是叶璇。他不是选择了凶兽盘踞最危险的路段吗？为何他没有被凶兽吃掉？华云天想不通啊。同样想不通的还有与华云天融合的海老，此子横穿凶兽魔物盘踞之地，竟能毫发无伤，莫不是已经被凶兽夺舍了？凶兽虽然跟魔物一样毫无智商，但在某些特殊情况下，也会诞生一些特殊的凶兽。这些特殊的凶兽往往都会具备一些特殊的技能，操控神魂的、夺人肉身的凶兽并非不存在。若是叶璇被凶兽夺取了肉身，控制了魂魄，那么秘境中的其他凶兽未必会攻击他。被凶兽控制之人，往往身上也会带有一些凶兽本身的气息，甚至会被其他的凶兽当作同类。这么说，他已经被凶兽夺舍了。海老的话让华云天满脸兴奋，他怎么能够容忍有人比他先一步登上神山？更何况这个人还是叶璇，被凶兽夺舍肉身之人，根本无法获得历代祖师的传承认可，就算活着从秘境当中出去，也会成为大家共同扑杀的对象。想到这里，华云天的心情顿时大好。叶璇啊，叶璇，就算你走在我前面，又能怎样？不过是一具被凶兽夺舍的躯壳罢了。海老见多识广，华云天对他的判断深信不疑。然而就在这个时候，半山腰上的叶璇身上忽而绽放出阵阵灵域传承，他竟然获得了神山之上的祖师传承。望到这里，海老跟华云天全都愣住。叶璇他没有被夺舍，那他是怎么穿越凶兽盘踞的核心区域，能够获得玄天宗历代祖师的认可？说明叶璇没有被夺舍的可能。此刻怒急攻心的华云天只想把体内的海老拖出来打一顿，要不是这个老西巴告诉他横穿凶兽区域死路一条，他何至于落到叶璇身后？海老也是没有想到叶璇竟真能毫发无伤横穿凶兽盘踞的恐怖地带。这叶璇非但没有被夺舍，而且还在神山之上率先获得了秘境中的祖师传承，他究竟是怎么活着走出来的？相比山脚下二脸懵逼的海老与华云天，此刻的叶璇同样满脸意外。他刚一走到神山中段，就受到玄天宗历代祖师的青睐，紧跟着就出现了华云天和海老他们见到的一幕。就连秘境外面的玄天宗主内心深处都忍不住感慨，一位神骨开启30%的神启之人，对于神山上沉睡已久、期待有人前来继承衣钵的历代祖师们吸引力实在太大了。